穿越大明，我娶了全天下最丑的女人为妻，并且一生只能有这一个妻子，因为她是燕王朱棣的女儿。娶了郡主就别想娶第二房小妾了。最关键的是，这个永安郡主因3年前的一场大火毁容，相貌极其丑陋。朱棣为了女儿的幸福，张贴王榜公开招婿，却没有一人经受得住考验。但是得知消息后的我却猛地一惊，眼睛绽放金光，自己苦等许久的机会似乎来了。没错，我并不属于这个世界，而是来自后世，并且获得了一个甜蜜恋爱系统。在绑定一名女子后激活，所有甜蜜恋爱举动都能奖励积分，积分能够在系统商城购物，而且绑定女子身份越高，获得的积分奖励翻倍。所以我对于绑定的对象十分慎重。而燕王朱棣的女儿，那就是郡主吧，身份无比的尊贵。根据历史进程，要不了几年，那就升级成为了公主。女子在古代，公主不就是最高的身份吗？最高身份能触发恋爱积分100倍暴击。于是第2天我便接了招婿的王榜，来到了燕王府，说明来意后，侍卫不敢怠慢，立刻就前去禀报。得知有人接了招婿告示，燕王府府邸主殿之中，正在商谈事宜的朱棣父子3人的眼睛都亮了一下。朱高煦赶忙起身，微微躬身：“父亲，我去见见。”燕王朱棣微微点头。朱高煦转身便朝着门外走去。燕王府门口，没一会大门咯吱一声打开，从里面走出来一个英俊的少年郎。此人正是朱高煦，我就是接王榜的人。朱高煦打量了我一番，第一印象还不错，皮肤黝黑，相貌也英俊，跟自己有的一拼。最主要的是看起来忠厚老实，给人一种亲切感。正是我赶忙拱手。朱高煦询问道：“叫什么？做什么的？”我不敢怠慢，赶忙回道：“在下李潇，北平府宛平县人士，眼下在家务农，不知阁下如何称呼？”朱高煦看着我道：“吾乃燕王次子，先跟我来吧。”说完，他便转身进入府邸。虽然一眼就看出来，这个青年应该是没什么身世背景。这次招婿本来就没有打算找门当户对的，只需要真心对郡主好的人选。我拱了拱手，便跟随其后，兜兜转转便来到一处殿宇之中。请坐吧，来人沏茶。朱高煦吩咐，随后自顾自地坐在了上座。我找了张凳子坐下，很快侍女便端来茶水。不急，先喝口茶。朱高煦端起茶杯，目光也不看我，我不卑不亢，端起茶杯开始品茶。两人就这样默默喝茶，略显沉默。看来想要娶郡主没有那么容易，必须要过朱高煦这一关。也是，堂堂郡主又怎么可能随便嫁给一个乡野之人呢？我喝茶之际，朱高煦一直在偷偷打量我。这种帝王之家的人，看人都有自己的一套标准，从言行举动先打量一下我，给朱高煦的感觉还不错。一介农夫，没有什么大本事，但是面相和善，就不知道能不能经受住后面的考验了。就如此，茶水一喝便是半个时辰，喝得我都想上厕所了。半个时辰后，一名下人匆忙进入大厅，在朱高煦身边附耳说道：“茶到了，此人名为李潇，是北平府辖下宛平县大树口村人，世代为农。此人今年21岁，父母在去年双双病逝，现在家里就一人，尚未娶妻生子，家世清白。”原来朱高煦在这等着，就是等人查看我的籍贯去了。这种事情必须要查清楚，避免有娶妻生子的人抛弃妻子，追求富贵的败类。朱高煦微微点头，对于这样的家世背景还算满意，毕竟自己姐姐毁容，已经不考虑家世背景，反正没有燕王府的权势大，只求一个对他好的人。而这种无牵无挂之人，能少很多麻烦。当然了，前提是能经得住考验。忽然之间，朱高煦的脸色大变，猛地站了起来，盯着我道：“好你个李潇，一个山野村夫也想高攀我们燕王府，说你有什么目的？”这就是朱高煦的考验吗？我微微一愣，对方是王爷的儿子，身份高贵，从小练习骑射，武艺精湛，长相英勇，普通人被这么一呵斥，绝对能被吓到。但我昨晚就做好了心理准备，想好了各种应对方法，加上我两世为人，心理素质还可以，很快回过神来。我平静说道：“王子此言差矣。”朱高煦哼了一声道：“难道我说的不对吗？”当然不对，我否决。朱高煦瞪了瞪眼睛，没想到这个小子这么硬气，居然敢反驳自己，比先前几个吓傻的人强了不知道多少。朱高煦问道：“哪里不对？”我朝着天拱了拱手，尊敬道：“洪武18年，当今圣上曾说过，人皆言农桑衣食之本，然弃本逐末，鲜有就其弊者。农不出则伐其食，工不出则伐其事，农业为本，农民又怎么能被称为山野村夫呢？”这样的称谓，简直是与圣上的理念大为相悖，是为大不敬。此言一出，朱高煦当时就愣住了，这小子有点东西啊，这真是一个农夫嘴里说出来的话吗？你究竟是何人？此刻轮到朱高煦惊讶了。自己本打算给对方一个下马威，没想到被对方反将一军。他平时不爱读书，不知道爷爷朱元璋有没有说过这句话，但自己的爷爷的确是以农为本，因为爷爷就是农民出生。自己说农民是山村野夫，的确有些忤逆爷爷的意思。可这些话怎么可能从一个地地道道的农民嘴里说出来？在下就是一介农民。我拱手依旧不卑不亢。朱高煦皱眉，说谎，你一个农民怎懂得这么多？我笑道：“在下平时务农，闲暇之际喜欢借村里的一名先生的书籍翻阅，因此也就懂得多了一些。这倒是说的实话，毕竟没什么娱乐活动，只能看看书解闷了。加上自己本来就了解一些明朝历史，提前准备之下，倒是把朱高煦一下子唬住。你一个农民，不好好务农，读这些书作甚？”朱高煦有些不服气地哼了一声，看来也不过是沽名钓誉之辈，读这些书恐怕就是为了有朝一日有机会攀龙附凤吧。我摇头笑道：“非也，读书能开阔眼界，让人内心平静明志，扩
扩充人生思想的维度，并非为了攀龙附凤。一听这话，朱高煦感觉此人跟他的教书先生一样，竟说一些让他听不懂的话。他懒得废话，好了，不说这些有的没的，你就老实告诉我，你为什么想要娶永安郡主？看来这就是最终考验了，只要能够应付过去，应该就差不多了。我喝了口茶，平静道：诚如在下刚才所言，在下喜欢读书学习知识，这无意中提高了在下的思想维度，因此村中的姑娘思想不在一个维度，故而在下想要寻找可以琴瑟和鸣，能在精神上共鸣的女子相伴一生。朱高煦皱眉道：说人话，我听不懂。好吧，是我高估你了。我换了种说法，在下娶妻不看相貌，而是喜欢有涵养、有书香气息、喜好读书的女人。之所以这么说，我也是早就准备好的。知道这个时代女人读书者甚少，但燕王妃徐妙云是女书生，读书万卷，通古博今。她的女儿永安郡主大概率也是如此，而这个借口合情合理。我这么一说，朱高煦懂了，这个叫李潇的想要找一个喜欢读书的姑娘，但是村里面找不到，所以王爷家的女儿肯定是读书的嘛。而且他找老婆不看相貌看才华，自己的姐姐就是才貌双绝，可惜经过那件事之后容貌被毁，只剩下才华了。朱高煦一下子就觉得眼前这小子有戏，找了这么久，终于找到一个不是为了钱财地位而来的，而是为了才华而来。但是他并未表露，而是接着说道：让你失望了。永安郡主从小喜欢女工绣花，琴棋书画倒是略通一些，但并不喜欢读书。听到这话，我顿时无语，这不是搬起石头砸自己的脚？但现在已经骑虎难下了，我只好拱手道：那抱歉了，在下告辞。话毕，我头也不回，毅然决然地转身离开，直到我走远，眼看就要走出朱高煦的视线，朱高煦这才确认这小子不是装的，他是真要走啊！念及至此，朱高煦连忙2、3步跑过去，大喊道：兄台慢走，还有何事？我转头，心中瞬间懂了，原来还是考验啊！真有你的！朱高煦这家伙并没有历史中说的那般无知，还是有点心机的。实不相瞒，我姐姐从小就喜好读书。朱高煦抱歉笑道：你知道的，我老朱家可不是随便什么人都能进来，刚才是考验你，对不住了。我故作惊讶，原来是这样啊！王子虽然长相英武，像是武人，但心思……朱高煦急忙道：心思如何？王子虽外表看像是武人，却心细如发，心有猛虎，细嗅蔷薇。这一发彩虹屁发过去，让朱高煦瞬间有些飘飘然了。说得好啊，心有猛虎，细嗅蔷薇。瞧瞧这话说的，真有水平。说的不就是我吗？谁还说我只会武艺？看到没，这才是真正识货的人。朱高煦瞬间对我的好感又上升不少，哈哈哈！朱高煦大笑，随后挥手道：走，带你去见我的姐姐永安郡主朱宁云。我拱手答道：是。就如此，我跟着朱高煦兜兜转转，又来到一处殿宇。一进入其中，我就看到一位身材妙曼的女子端坐在大厅右侧的座椅上，衣着尽显雍容华贵，头上的挂着金色莲花步摇。仅从身材和服饰来看，这绝对是一个美人。可相貌却是极其丑陋，脸上被烫伤的疤痕如蛛网般在脸上蔓延，皮肤组织缺失，肉色血红，烫伤连同手背蔓延全身，不过被衣物遮挡，但是暴露的位置都能看到烫伤的痕迹。这就是我的大姐朱宁云。姐，这位是李潇弟弟，刚才交谈过，还算不错。一进门，朱高煦就相互介绍，同时他的余光一直在打量我。如果对方被吓到的话，那么之前所谓的不看相貌都是假，很多人都过不了这一关。被朱高煦狠狠给打了一顿。见过永安郡主，我急忙躬身，表现得极为平静，面孔上没有一丝恐惧嫌弃之色，因为提前做好了心理准备。我很是平静地目视眼前的女子，紧接着系统提示在耳边响起：当前女子姓名张翠翠，16岁，当前身份燕王府侍女，当前身份倍率3倍，是否与其绑定？绑定后系统激活且无法更换。张翠翠，侍女，不是郡主朱宁云吗？我有些牙疼，随后就猜到原因，特么的还有一道考验啊！我默默否决了眼前这个绑定人选，所以我现在该如何表现？如果现在就表现得不在乎相貌，前去跪舔，是不是就会被认为别有心机，为了财富地位而来？所以我眉头一皱，计上心来，我看向眼前的张翠翠，微微一礼：郡主，在下李潇，今年20有1，之所以尚未娶妻，是因为迟迟未找到心灵共鸣的知音。在下认为好看的皮囊千篇一律，有趣的灵魂万里挑一。听闻郡主知书达理，通读古今，因而心生向往。您再选择在下，在下同样能选择你。恕在下冒昧，能否出一对子？若是您能答上来。此言一出，在场的人都惊呆了，没想到这个小子居然反过来选郡主了。放肆！朱高煦大声道：你什么身份，敢跟郡主这么说话？永安郡主微微一愣，随后目光看向屋内一处，随后又转过来看向我。出吧。见到郡主发话，朱高煦哼了一声，挥了挥衣袖，没有多说什么。我点头，随后朗声道：他相逢七夕，惆怅佳期又1年，愿天上人间占得欢愉，年年今夜，请郡主对下联。良久，永安郡主摇头道：本郡主对不出来。听到这话，我微微一躬，抱歉了，在下告辞。说完头也不回便转身离开。而此刻屋内北面，白玉屏风后的一女子一直注视着这一切。女子眼神深邃，宛如星河荡漾，只可惜她的容貌与外面的侍女一般，被火焰烧毁。但仅从那绝世眼神中便能看到，此女在毁容前一定是如飘逸的云朵，盛开的花朵一样美丽。好看的皮囊千篇一律，有趣的灵魂万里挑一。这世间真的有男子不注重女子的容貌吗？真正的朱宁云呆呆地看着这一切，心中念叨。此时我头也不回地往外走着，因为我清楚地知道，眼前这个叫张翠翠的侍女根本就不是永安郡主朱宁云。如果表现出被丑陋的面貌给惊吓到，或者前
前去跪舔，都会被怀疑真实目的。这种只为才华不为荣华富贵的行为，才能骗过对方。没错，这就是朱高煦的终极考验了。这个扮演郡主的侍女，当年和郡主一样遭遇劫难，朱高煦不可能让自己姐姐跟白菜一样随意给人挑选，肯定要经过层层筛选才行。当看到侍女对不出对子，我转身离开后，朱高煦有些急了。经过这一番考验，朱高煦觉得这个青年还真不错。当然了，最终还要看看自己的姐姐朱宁云同不同意。自从朱宁云毁容后，从此不愿意见人，日渐消瘦。朱高煦这个当弟弟的可真是愁死了。他希望有个好人能够陪伴姐姐，好说歹说才说动姐姐，找一个能对自己好的人相伴一生。可找了几年了都找不到，这才出此下策公开招婿。眼前这个青年算是几年来第一个闯到最后一关的人，关键是这个人还喜欢读书，简直跟自己姐姐情投意合啊！啊不是兴趣相投啊！念及至此，朱高煦急忙跑向屏风后，焦急问道：“大姐，这个人你觉得如何？”我觉得可以。屏风后是一位身材极其妙曼的女子，不过看不清容貌，她的脸用斗笠白纱挡住了。朱宁云眼神落寞，朱唇轻动，声音如珠落玉盘般好听。此人倒是有趣，可是我早打算这辈子不嫁人了。刚才他已经偷偷观察到了我，相貌英俊，皮肤小麦色，还挺合眼缘。其实这样的人倒是一抓一大把，只是刚才我说出的那句话，让他有些灵魂颤抖。亮言一句三冬暖，恶语伤人六月寒。他知道别人背地里怎么说他，说他是丑八怪，好看的皮囊千篇一律，有趣的灵魂万里挑一。朱宁云还是第一次听到这样的话，他最在意的就是自己容貌消散。我的话语仿佛是冬日里的暖阳般温暖，让他极为触动。我不希望你就这样孤独一生。朱高煦焦急道：“姐姐你别错过了，弟弟希望你能过上幸福的日子。这个人我刚才已经考验了许久，属实不错。”朱宁云想了又想，最终还是摇头。对方的确不错，可当真的一辈子对着一个丑八怪，他真的能不在意吗？1年可以，2年呢？3年呢？谁能保证他能一辈子不在意？又或者说，进入王府获得了权势地位，他又会不会改变初心呢？太多的顾虑了。朱宁云咬了咬牙，转身离开。别再作茧自缚了。弟弟虽然读书少，但也知道机不在时，时不再来的道理。若是错过了，也许再也不会有这样的人出现，会后悔终生的。朱高煦再次劝道：“就当弟弟求求你，你先稳住他，接触一下。若是真不合适再说嘛。”朱宁云想走，可朱高煦不让，就这样挡住了他的去路。这么多年好不容易遇到一个合适的，若是错过岂不是可惜？姐姐今年已经18了，过了嫁人的年龄，其他妹妹早就嫁人了。他可不想看到姐姐一辈子孤独终老。高煦，你干嘛？让开不让？你不答应我就不让。你这不是耍无赖吗？我今天就耍无赖了。姐，你给自己一个机会，又不是一定要你嫁给这个人，你先接触一下嘛。朱高煦发挥自己死皮赖脸的功夫，眼见弟弟如此执着，朱宁云无奈低下头，也许自己可以给自己一个机会。屏风后的郡主终于轻声对出了我的上联，她的声音透过屏风传来：“离人伤两地，缱绻柔情直半载，待梦里水乡，偷取浮生，日日良宵。”我停下了脚步，朱高煦笑着走出来：“李潇，郡主给的下联如何？”我皱眉，声音是屏风后传来的：“这是。”他尴尬一笑：“刚才也是考验，怎么样？我姐这才华不错吧？”我无奈：“的确不错，可是这考验也太多了吧？还有吗？”朱高煦拍胸脯保证：“没了，真没了。”我转身朝屏风躬身道：“郡主的下联对仗工整，韵律优美，将在下的上联压下去了。女子能有这般才华，佩服。”屏风内传来飘渺的声音：“阁下过奖了，你身处乡村却喜好读书，才令人钦佩。”我赶忙躬身。他又道：“刚才公子出对子考验，那本郡主也以其人之道还治其人之身，可否？”我心中一紧，对子并非我长项，只得拱手，请郡主赐教。沉默片刻，他再度开口，答得这般痛快，看来阁下擅长对对子。不过对子落了下乘，不如本郡主出题，你题诗一首，作诗。我心中大喜。朱高煦小声插话：“姐，难度是不是过高了？”我赶紧道：“不高不高，就题诗。”朱宁云缓缓道：“临近春闱，科举在即，阁下就以科举人才为题，题一首诗吧。”我走了不到一步，便脱口而出：“李杜诗篇万口传，至今已绝不新鲜。江山代有才人出，各领风骚数百年。”屋内霎时寂静。屏风后，郡主缓缓走出，她身穿襦裙，头戴白纱斗笠，遮住了容颜。我知道白纱之下是火毁的容貌，但仅看身形，便知她曾经定然如月下仙子。李潇，她轻声问：“你当真是倾慕我的才华而来吗？”“是，在下农户出身，因此一直未娶，琴瑟和鸣，是在下所向往。”我答得诚恳。系统是恋爱甜蜜系统，我需让她真心爱上我，你不后悔吗？她紧紧盯着我。话音落下，一道光幕浮现眼前，当前女子姓名：朱宁云，18岁，身份永安郡主，燕王朱棣长女，身份倍率50倍，是否与其绑定？绑定后系统激活且无法更换，50倍。我心中狂喜，却未立刻绑定，只躬身道：“谈何后悔？在下欢喜还来不及。”他沉默良久，又问：“你真的不后悔吗？”我神色笃定，绝不后悔。朱宁云微微一愣，看向朱高煦：“婚姻大事，父母之命，媒妁之言，我全听父亲安排。”说罢，转身入了内屋。朱高煦笑着走来：“李潇兄弟，你暂且住下，此事我需向父王汇报。”“是，续王子。”我拱手，他挥手换人，带贵客去上房休息。我被引至豪华房间，刚安置好，2名侍女便来请我沐浴，还要为我宽衣。我神色严峻，果断拒绝，我自己洗就好。他们捂嘴轻笑退下。后来才知，这亦是考验。朱高煦本欲去禀报燕王，却又有下人来报：“少爷，又来一人应续。”他皱眉走向府门，见一嘴角带痣的青年：“叫啥？哪里人？干啥的？”青年恭敬拱手：“在下张和，家父吴陵知县，本人是举人，即将赴京赶考，必能金榜题名。”举人。朱高煦挑眉：“既如此，你以科举人才为题，做首诗来。”青年支吾半天，憋出一首打油诗。朱高煦一听便恼：“
啥玩意，滚蛋！青年即到，家父是知县，在下又是举人。话未说完，朱高煦已动手将他打翻在地，让你滚还废话！沽名钓誉之徒，跟李潇没法比。经此对比，他更觉我才是最佳人选。这个姐夫他认定了。夜晚大厅中，朱高煦正向燕王朱棣与王妃徐妙云详细汇报今日之事。当听到那首诗时，朱棣猛地站了起来。李杜诗篇万口传，至今已绝不新鲜。江山代有才人出，各领风骚数百年。朱棣略显震撼，没有弄错，这是一个农户能做出来的诗句。燕王妃徐妙云也呢喃道：“好诗啊，难怪宁云这次并未排斥。”旋即徐妙云又问道：“高煦，这当真只是一个农户？”一旁的世子朱高炽也问道：“老二，此人有此才华，怎可能是一个农户？你有没有查清楚此人的底细？”朱高煦昂了昂胸脯道：“他刚进府，我便差人去查了，世代为农，身世清白。可他做出这首诗，我便觉得有些蹊跷。一个农户如何有这般才华？”待将这个李潇安顿好后，我快马加鞭，亲自去了宛平县，让知县亲自领着我去了大树口村，问了个一清二楚。朱棣喝了口茶道：“如何？”朱高煦道：“还是亲自去村里打听。李潇真真确确世代为农，父母半年前病逝，家里有3亩田地，连他的房子和田地，孩儿都亲自看了一眼。谅乃知县和里长也不敢隐瞒实情。”朱棣一喜，微微点头道：“世代为农，父母也不在了，又有些才华，倒是不错。可这才华从何而来？”朱高煦接着答道：“李潇务农，每闲暇之际，便会去村里一户叫李伯的夫子家中借阅书籍。这李伯是村里唯一的秀才，曾在县里私塾当夫子，现在年迈在家，孩儿也亲自去问话，的确如此。”闻言，朱棣哈哈一笑：“一个农户喜好读书倒是少见，不是一家人，不进一家门。既然宁云不排斥，倒是良婿，就这么定了。”徐妙云瞥了朱棣一眼，没好气道：“你都未见过，还不知人如何，就随意点鸳鸯谱，还不知宁云是否真的入眼？”朱棣笑道：“王妃啊，当时你我大婚之前，不也是没有见过面吗？父母之命，媒妁之言，婚姻大事我们做主。宁云的情况你也知道，不好找夫婿，总不能让姑娘熬成婆吧？其他闺女都成亲了，怎忍心她孤苦？那能一样吗？”徐妙云柳眉倒竖，就是因为宁云的情况，所以更需要小心，否则宁云怕事。这倒也是。朱棣点点头，又看向朱高煦：“老二，你实话实说，这个李潇为人如何？”朱高煦想了想，实话实说：“父王，孩儿一面之缘来看，面相倒是老实忠厚，反正孩儿觉得不错。当然了，人心隔肚皮，不能以我一家之言来断定。父王阅人无数，不如亲自见一面。亲自见一面吗？”朱棣心生一计，微微颔首：“也行。对了，大师近日不是在府内居住吗？明天让他给那个年轻人摸摸骨。高煦，这件事就交给你去办，事情办妥了，本王重赏，孩儿这就去办。”朱高煦面露喜色，拱了拱手退了出去。那孩儿也告退了。朱高炽也微微拱手。两人退出后，朱棣看向徐妙云，笑道：“王妃，这安排可还满意？”徐妙云安之若素道：“咱女儿的终身大事，马虎不得。还有，高炽是世子，你老是板着个脸干嘛？”同一片月光下，永安阁内，朱宁云趴在窗台，静静看着窗外。3年了，他几乎从未离开这里。今日那名为李潇的青年，却让他静如止水的兴起了波澜。郡主，今日那李潇属实不错呢。侍女张翠翠说道：“翠翠，你说，若是他看到我的容颜，会不会心生厌恶呢？”朱宁云担忧的说道。张翠翠想了想道：“郡主，今日那青年见我，眼神中并未流露出厌恶之色，也许他真的是不一样呢。”朱宁云也有同感，不过还是不确信的问道：“当真？真的，郡主，这么多年来，我能感受到他人的目光，那青年郎的目光中，我没有感受到异样。”张翠翠如实回答，又打趣道：“郡主，我都有些羡慕你了。”朱宁云捂嘴笑道：“你喜欢，那让给你好了。”张翠翠道：“那李潇也看不上我啊，他看上的是郡主您的才华。”翠翠，你瞎说什么呢？朱宁云不由脸色一红。郡主，张翠翠收敛起笑容，认认真真说道：“说真的，白天见过的那个李潇，真的和以前见过的公子不一样。”朱宁云微微颔首，回想起今日的那青年，喃喃道：“好看的皮囊千篇一律，有趣的灵魂万里挑一，他的确很不一样。”张翠翠道：“对啊，郡主，好好把握机会。我看你常常看的诗集，不是有这么一句诗吗？有花就折。”朱宁云无奈笑道：“有花堪折直须折，莫待无花空折枝。”对对，张翠翠笑道：“就是这句。”朱宁云点头道：“知道了。婚姻大事，父母之言，我就全听父王安排吧。”躺上床后，他却辗转反侧。不管如何，万事都要踏出第一步。若是我当真看走了眼，就算成亲，我不理他便是了。翌日清晨，我神清气爽的起床，王府的床榻被褥与我那农舍相比，简直是天壤之别。刚在院中活动身骨，朱高煦便大步走了过来，挥手大声道：“李潇兄弟锻炼着呢，巧了，走，一起去活动一下。”徐王子早啊！我笑着打了个招呼道：“能与王子一同锻炼，在下求之不得。”这个朱高煦，我知道他未来的结局，但此刻看他，却觉得直爽好相处。况且他与郡主关系极好，我自然要好好与之相处。走，去演武场跑2圈。朱高煦热情地挥手，不多时，两人便来到了王府中的小型演武场。我们在跑道上跑了几圈，大汗淋漓，可以啊，李潇兄弟，看来平时没少锻炼。朱高煦满意道：“王子过奖了，在下就是庄稼汉子，平日里种庄稼，有2把力气，不过跟王子比起来，还是差远了。”我笑道：“会射箭吗？”朱高煦问道：“跑2圈还行。”我尴尬笑道：“射箭是真不会啊。”朱高煦自己挑了一把4弹弓，又丢给我一把1弹弓，来，我教你。恭敬不如从命。演武场的东南面正是永安阁的3楼。张翠翠发现动静后，便拉着朱宁云来到了窗边。郡主，你瞧，这李潇公子的身体也格外好，居然能跟徐王子跑这么多圈。张翠翠惊讶喊道。朱宁云心中高兴，朱高煦脾气暴躁，朋友不多，能与他这般相处，可见李潇却有过人之处。不过看着李
萧拉弓时那笨拙吃瘪的样子，朱宁云反而欣慰地笑了出来。昨日那首诗给他带来的距离感，此刻消散了许多。十全十美的人会给人压力，有缺点的普通人才更容易亲近。我还以为这李萧在武艺上也会给人惊喜呢，想不到是不通武艺啊。张翠翠嘟囔道。朱宁云瞥了他一眼，走了走了，还看呢？昨天还说要服侍我一辈子，今天就盯着男人不撒眼，害不害臊？这不是看看未来的姑爷吗？翠翠讨打阿你，郡主再看一眼就走，罚你抄书啊！郡主，奴婢错了。演武场上，我正练习射箭，虎口都有些崩裂了。这一弹弓有60多斤力道，没练过是真不容易，特么的有点难啊。我不小心吐了句国粹，赶忙住口道：“见笑了，见笑了。”哎，无妨无妨。朱高煦毫不在意的摆摆手道：“咱们男人之间说话，没必要文绉绉的。李萧兄弟，你知道不？就是因为你刚跟我见面，就敢反驳我，你是真的勇，我就喜欢你这个性子。原来是这个缘故，看来我阴差阳错博得了他的好感。李萧兄弟，这骑马射箭并非一朝一夕就能练成的，慢慢来，不用急。有机会我带你草原上打瓦剌，那才是男人干的事情。”话毕，朱高煦话锋一转，说出目的：“走，今天我带你去见识见识一个高人。”高人？我好奇问道。走，去了你就知道了。大师看人很准的。朱高煦哈哈一笑，坦诚说道：“实话跟你说吧，你的事情基本上妥了。我对我姐了解得很，昨日她说全凭父亲做主，就代表并不排斥你。今日不过是走个过场，给你看看生辰八字啥的。这话让我心里一紧。虽说不信封建迷信，但历史记载中那些高人往往真有些本事。我脑海中闪过一个名字，黑衣妖僧姚广孝。完犊子了，该不会发现我穿越者的身份吧？我在心中默默安慰自己。不多时，朱高煦便领我来到一处清静的房屋。入了屋，便看到一位穿着黑衣的和尚盘坐厅中，面前摆着一副围棋。见过大师。朱高煦拱手，又看向我介绍道：“李萧兄弟，这位是庆寿寺主持姚广孝姚大师。见过大师。”我尊敬一礼。姚广孝抬头瞧了一眼，指向茶台：“来了，坐吧。”他为我们煮茶，步骤繁琐，待茶香飘散，他将茶盏端来，我双手端起，吹了吹茶汤，小尝一口，当即夸赞道：“好茶，此茶入口生津回甘，舌底明泉，香气醇厚纯正，不单茶好，恐怕没有大师刚才的煮茶步骤，也无法煮出如此浓郁的香气。大师对茶道的造诣之高，令在下佩服至极。”朱高煦只附和了一句：“好茶，香。”姚广孝略显惊讶道：“真没想到李萧小兄弟对茶道也颇有见解。”我笑道：“见解谈不上，就是我那同村的李夫子喜欢品茶，我便多了解了一些。”姚广孝的目光落在我手上，笑道：“小兄弟手掌厚实肥沃，这样的手掌是有厚积薄发的福运相。听闻你20有2，还未娶妻，看来是福运将至。”朱高煦也看向我的手，咦，还真是啊。这么说，李萧兄弟还真跟我们朱家有缘分。他又看向自己的手，问道：“大师，帮我看看我这手是个什么相？”姚广孝笑而不语，并未正面回答。续王子皇室血脉，身份尊贵，天皇贵胄，老衲不敢妄言。朱高煦将手缩回，并未多说什么。姚广孝笑意连连，眯着眼睛看我道：“老衲师从紫阳真人，曾习得摸骨之术，可否伸出手来，让老衲摸骨断运，看看小兄弟的福运？看来是福不是祸是祸躲不过，这怕是燕王朱棣的意思吧？”我点头，那就有劳大师了。话毕，挽起袖子，将手伸了出去。姚广孝抓住我的胳膊，开始从手骨处摸起，慢慢往下挪移，直到手掌。每一根手指，他闭上了眼睛，不停地摸索，脑袋微微左摇右晃。摸骨持续了1刻钟，姚广孝面色平静，看不出端倪，但此时他的心中已掀起惊涛骇浪，因为他竟摸出了一个不可思议的结果。眼前这个年轻人，未来若干年后竟然有半个皇帝命。他飞速思索，排除了李萧打下大明江山的可能，那么唯一的解释便是，此人未来将与一人共享江山，成为异姓王，而那个能夺取天下的人，唯有燕王殿下。姚广孝强压住内心的狂喜，这正是他一生追求的屠龙术得以施展的契机。他不自觉手掌多用了1分力。大师，大师，力有点大。我感到一丝尴尬。姚广孝这才回过神来，赶忙缩手，双手合十道：“老衲失态了。属实是小兄弟的命格太特殊了。”我心下一沉，不会真摸出什么不该摸的东西吧？朱高煦也担忧问道：“大师命格咋了？”姚广孝露出喜色：“好命格，福运绵延万里，这是有大福运之人啊！老衲还是第一次见鸿运如山一样的命格。而且这福运之浓厚，会给周边的人带来极大的鸿运。”他哈哈大笑，一连吐出3个好字：“好好好啊！”朱高煦整个人懵了，他看向我，拉着我的手大喜道：“李萧兄弟，啊不，未来姐夫，我就说不是一家人，不进一家门。我看你第一眼就有眼缘。”我也有些不知所措，尴尬笑道：“续王子，那个……”朱高煦立马打断：“未来姐夫，叫续王子生分了，你比我大，又是未来的姐夫，叫我高煦就好。”说着，他朝着姚广孝一礼：“大师，我先行告退。”随后便匆匆忙忙拉着我离开。他先将我带回住处：“未来姐夫，你先在这里暂住，待会来找你，我先去报喜。”说完，又厉声嘱咐仆人要好好招待，便一溜烟跑了。啊，这转变太过巨大，我一时有些反应不过来，但事情似乎是妥了。待我们离开，朱棣缓缓从后厅走出。“大师，你刚才所言都是真的？”朱棣问道。姚广孝双手合十，笃定道：“燕王殿下，出家人不打诳语，李萧夫人天相，鸿运如山，殿下招婿算是找对人了。此人能为燕王府带来极大的好运。”一听这话，朱棣哈哈大笑：“他娘的，这高煦还真是本王的好儿子。”朱棣又问道：“对了，这个李萧待我女儿如何？”姚广孝实话实说：“相濡以沫，白头偕老。”
好，大好。朱棣大喜，还请大师帮本王择一良辰吉日，举行大婚，昭告天下。另一边，朱高煦已匆匆跑进主殿，大声道：“父王，父王！”屋内，燕王妃徐妙云与世子朱高炽正在商谈。徐妙云看了过去，奇怪道：“高煦，什么事情这么着急？你父王一大早就出门了？”母妃，好事，大好事啊！朱高煦抬头挺胸道：“咱家招婿是真招来一乘龙快婿，整个燕王府都要鸿运当头啊！何出此言？”徐妙云惊喜站起，朱高煦激动道：“你们知道大师给李潇多大的评价吗？福运绵延万里，大福运之人，鸿运如山一样的命格。”而且这福运之浓厚，会给周边的人乃至燕王府带来极大的鸿运。话音落下，房间瞬间安静。徐妙云高兴得无以复加，闭上眼睛祈祷，良久才看向朱高煦，欣慰道：“高煦，招婿一事有你操心，帮凌云把关，你这次算是立了大功了。”这一句夸赞让朱高煦感激涕零。朱高炽也夸赞道：“老二可以啊，幸亏有你，咱家才能招到这样的女婿。分内之事，分内之事。”哈哈，朱高煦哈哈笑着，心道这李潇果然能给他带来好运。对了，父王呢？徐妙云小声道：“你父王还不知道啊。”他想看看那个年轻人，定然又拉不开脸面，肯定是在那大师的内屋暗中打量。朱高煦明白了，便道：“那行，母亲，我去把这好消息告诉大姐。”说完又跑了。他快步进入永安阁，姐，妥了。高煦，什么事这么急躁？什么妥了？朱宁云疑惑道：“当然是你的婚事妥了。那个李潇啊，真不错。”朱宁云没好气道：“高煦小点声，父亲还未开口，你是想让全府上下的人全部知道是吗？”“嗨，全府上下估计现在也知道的差不多了。”朱高煦大笑道：“你这婚事妥了，父王现在恐怕都在给你挑选良辰吉日了。”见朱宁云一脸疑惑，朱高煦嘿嘿笑道：“姐啊，这次弟弟真是给你挑了个好夫君。说吧，姐，打算怎么感激弟弟我？赏你一套书籍，回去慢慢看吧。整天到处厮混，没个正形。”朱高煦苦笑道：“姐，你就饶了我吧。对了，跟你说正事。”接着他将姚广孝的评价又重复了一遍。听着听着，朱宁云的眼眸都瞪大了一些。大师居然给出这样的评价，姐，你就说弟弟这事干得漂不漂亮？朱高煦笑道。朱宁云有些不好意思了，你是说父王答应了？这还用想吗？必然是认定了这门亲事。朱高煦肯定道：“姐，你就等着嫁人吧。”朱宁云心想，这样一来，怕是整个府邸都要轰动吧。他心中有些许期盼，也有些腼腆。若嫁给他真能给家人带来好运，那也算为家族出一份力吧。既然一切都是天意，我都听家里安排。朱宁云微微颔首，妥了。朱高煦高兴的一拍手，一溜烟跑了。看着弟弟离去的背影，朱宁云笑着摇了摇头。他来到窗台，看着远方春季暖阳下的湖水，鸳鸯成双成对，他的脑海里不由回想昨日见过的那个男子的容貌。他会对我好吗？姚广孝的摸骨之评让我在燕王府的处境彻底改变。朱高煦等人待我殷勤备至，但我心意已决，绝不做真正的赘婿。眼下首要之事是让郡主真心爱上我，为此我必须与他相见。我以请教《论语》为名，来到了永安阁外。开门的是侍女张翠翠。你怎么来了？张翠翠显然有些惊讶。那个，我是来求见郡主的。我露出和善的表情。张翠翠伸出头来，左看右看，小声道：“萧公子，您还未举办大婚呢，双方是不能见面的。”我诚恳道：“我是有事相求。我最近在钻研《论语》，可我学问有限，有很多不解之处。思来想去，只有向郡主请教了。”张翠翠想了想道：“你等着，我去跟郡主通报一声。”她关上门上了楼。朱宁云正在写字。郡主，是你未来的夫君李萧公子。张翠翠咯咯笑道。朱宁云脸一红，好你个翠翠，成亲之前怎么能见面呢？你下去回绝他吧。张翠翠道：“他说是有篇文章不懂，让你帮忙指点指点，真是为了我的才华而来呢。”朱宁云心中有些小窃喜，却仍摇头道：“那也不行，请他回吧，待成亲之后指点也不迟。”张翠翠只好下楼回绝。我家郡主说请回吧，成亲之前不宜见面，等成亲之后再指点不迟。那个，你家郡主作何反应？小声告诉我不要紧。我笑着偷偷递过去2粒金豆子。张翠翠将金豆子收入囊中，小声道：“那个，我能看出来，郡主还是有些开心的。不过成亲之前的确不能见面，郡主也不好违背。”是这样啊，看来他并不反感。追女孩贵在精诚所至。我看向张翠翠道：“你回去告诉郡主，她若是不见我，我就一直在这等着，直到她见我为止。”啊，你这……张翠翠有些惊讶，却也不由浮现一丝羡慕。那好，她只好又关上门上楼。郡主，那李萧公子说，你若是不答应帮他指点，他就一直在楼下等着，直到你下来为止。这不是无赖吗？怎么跟高煦一样？朱宁云啐道。可不知为何，心里却有些开心，又有些慌乱。我觉得这叫真诚，这样的男人多难得啊！张翠翠不知不觉帮我说起了好话。就你话多，那郡主是见还是不见啊？不见，让他等着吧。于是从日出到日落，我固执地站在永安阁外。与此同时，燕王府里正吃着晚饭。朱棣听着下人传来的消息，好奇道：“听说这个李潇在永安阁门前等了1天。”朱高煦点点头：“是啊，爹，我早上就知道这件事，不过没想到姐姐不肯见他，这李潇真就等了1天。”朱棣不由会心一笑，想不到还是个情种，这样本王倒是放心了。不过这宁云也是，人家等1天了，也不说请进去坐坐。一旁的徐妙云道：“女儿不见也是对的，成亲之前双方是不得见面的。”说完，他微微一愣，看向朱棣：“吃饭，哈哈，吃饭。”朱棣赶忙打着哈哈。朱高煦哪壶不开提哪壶道：“见一见也没什么，当初父王成亲前不也跟母妃见过面了吗？听说还差点打起来了。”整个饭桌顿时沉默了，只能听到朱高炽扒饭的声音。今天这鸡腿真好吃，真香！大家开动了，愣着干嘛？朱高炽吃得满嘴流油，抬头招呼了一声，说完又埋头造饭。嗨嗨可，
突然，徐妙云咳嗽了几声，咳得厉害。朱棣赶忙凑过去，轻轻拍着她的背，亲切道：“王妃怎么了？又不舒服了？北平的庸医不行，过几日我向父皇请旨，派京城的御医来，王妃还能吃饭腰。”徐妙云盯了他一眼，起身道：“饱了。”朱棣赶忙起身跟随。我陪夫人。朱高煦追问道：“那大姐能不能见李潇啊？”朱棣瞪了他一眼：“能不能见？你不知道吗？”说完就走。我知道吗？朱高煦后知后觉，懂了，能见面的，爹就见过。想到这，他放下筷子，朝着永安阁跑去。跟屁虫朱高燧赶忙也跟了过去。二哥等等我。转眼一家人都散了，大家都走了。朱高炽看着桌上的菜，一桌子菜可就都归我了。张氏白了他一眼，吃吃吃，就知道吃，吃不死你。朱高炽乐呵呵的笑着，一边夹筷子一边道：“唯有美食不可辜负啊！而我还在永安阁下站着。郡主，那李潇不吃不喝等了一天了。”张翠翠瞧了瞧楼下道：“这样下去可是要坏身体的，要不郡主就见见他。”朱凌云心中又窃喜又过意不去，他问道：“那李潇当真等了一天，没离开过？”张翠翠点头道：“可不是呢，我都看了一天了，他哪也没去，就一直在外面等着，都没吃过饭，怕是饿坏了吧？不能让人家一直等下去。”朱凌云赶忙道：“你快去将人请进来，下碗热面条给他垫垫肚子。”好嘞。张翠翠欣喜。然而就在这时，一句响亮的嗓音炸响：“姐，你就见见李潇吧，人家等了一天了，都饿坏了。”这是朱高煦的声音。很快，像是回音，再次传来一道声音：“姐，你就见见李潇吧，人家等了一天了，都饿坏了。”这是朱高燧的声音：“姐，父王说了，可以见面。”朱高煦又大喊道：“姐，父王说了，可以见面。”朱高燧再次重复，这两兄弟的嗓门，怕是整个燕王府都能听到了。张翠翠顿时愣住了，小声道：“郡主还请人家进来吗？”朱凌云无奈：“暂时先别请进来，等等吧。”张翠翠嗯了一声，我心中只剩无奈。原本天黑了，等了一整天，女人心软，绝对会让我进去，可还是出意外了。他们这一喊，全府上下都听到了。郡主脸薄，还怎么拉得下脸面？高煦高燧啊，你们的好意我心领了。我苦笑道：“就让我一个人在这默默的等吧，你们先回去休息。”朱高煦拍拍胸脯道：“那不行，有福同享，有难同当，大姐不出来，我陪你等。”朱高燧也拍拍胸脯，摸了摸鼻涕道：“那不行，有福同享，有难同当，大姐不出来，我陪你等。”我那个暴汗啊，这兄弟俩真不错，就是来的不是时候。我把朱高煦拉到一边，小声道：“说实话，你在这里，你姐也不好意思出来啊。”朱高煦想了想，好像的确是这么回事。朱高煦想明白了，拉着朱高燧道：“那行，我们就先走了。”朱高燧：“那行，我们就先走了。”两人终于走了，我松了口气，看着紧闭的永安阁，我心中思忖：是接着等，还是回家？特么的，是真顶不住了，饿得头昏。又等了一个时辰，天彻底黑了。第一次见面，的确不宜在天黑。我有些蛋疼，准备离开。就在我打算走的时候，房门咯吱一声打开，张翠翠端着一碗面走来：“快吃碗面条吧，不要饿坏了。”我急忙问道：“郡主愿意见我了？”张翠翠嘻嘻笑道：“把这面吃完，我就告诉你。”“好吧。”我接过面条，3下5除2就给干光了。是真饿啊！张翠翠笑着说：“好吃吗？”我把面汤都喝得一干二净，摸了摸嘴上的油，好吃。张翠翠又道：“这是郡主亲自去为你下的厨，难怪味道这么好。”一听这话，我把碗上最后一根面都夹进了嘴巴。张翠翠将空碗拿了回来，郡主说：“天色已晚，明日再来。”说完便回了屋内关了门。果然有戏，我心中暗喜，一个女人为男人下厨，这意味着什么？而且身份高贵的郡主愿意下厨做饭，看来今日的举动是对的。我满意的点点头，看了永安阁一眼，旋即转身离开。永安阁3楼，永安郡主朱凌云问道：“他走了吗？”张翠翠将头从窗台缩了回来，嘻嘻道：“走了走了。”走之前还瞧了一眼，恋恋不舍呢。朱凌云微微颔首，又拉着张翠翠来衣物间问道：“你说我明天穿什么衣服与他见面好？”夜晚用花瓣沐浴后的朱凌云裹在被窝里，看着天花板发呆。一想到明日见面，他不由微微紧张起来。睡不着了，我怎么会这样呢？我可是大明朝的郡主呀，而他只是农户，该紧张的应该是他吧，该睡不着觉的应该是他吧，而我一夜呼呼大睡，睡得格外香甜。第二天一大早，我来到永安阁楼下，再次敲门：“李萧公子早啊！”我就去通报。好嘞，想到马上就要见到自己未来的媳妇，我突然也有些微微紧张起来。差不多等了1刻钟，透过大门，我看到从楼梯处停停走下来一位身材妙曼的女子，正是永安郡主朱凌云。她一袭烟青如裙，稀薄的丝线中绣着满满的樱花，郁郁而展，雅致却不失烟火之气。虽然她戴着斗笠白纱遮住了容颜，仅从衣着和步伐便能感到其古典美女的气质，我不由有些看呆了。这时耳边出现悦耳的声音：“当前女子姓名朱凌云，18岁，当前身份永安郡主，燕王朱棣长女，当前身份倍率50倍，是否与其绑定？请注意，绑定后系统激活且无法更换。绑定成功，甜蜜恋爱系统正式激活。永久唯一绑定者朱凌云，当前甜蜜积分倍率50倍，新手大礼包正在赠送中。新手大礼包全属性点+3 999K 黄金真情永久情侣戒指1对，获得永久 buff。情人眼里出西施，绑定者在你眼中和感知中永远是风华正茂的容颜。奖励发放完毕，祝你们琴瑟和鸣，幸福一生。这奖励也太丰厚了吧，特别是最后一个 buff，太给力了。与此同时，全身都起了一股暖流，
身体的气血、体力、灵活度、脑海清晰度都提升不少。李萧公子，听说你读书文章上有些不解之处，要我帮忙给你看下，是吗？朱凌云出声，声音清脆动听，郡主气质出尘。初次见面，刚才是在下失礼了。我回过神来，赶忙微微一躬，旋即我深情地看向了他，这个将要伴随自己一生的妻子，我的心中已经乐麻了，最是真诚动人心。李萧公子，不知是哪篇文章不懂？朱凌云温和道，小女才疏学浅，不一定能够给予你指点的。郡主谦虚了，我赶忙拱手道，在下只是农户，虽喜读书，但书籍涉及甚少，远不如郡主。郡主之才指点一二，对在下都是莫大的提升和荣幸。书籍眼下还在下的住处，若是郡主不嫌弃，还请一步。那李萧公子，请带路吧。朱凌云轻声道，切，我绅士般的示意。一路上，我找了些话题，谈谈天气，府内的风景，主要是放松气氛，拉近距离。这可是郡主啊，燕王朱棣的长女，人有传统，身材和相貌都是举世无双。而且我能感觉到，朱凌云是一个善良的姑娘，自己绝不能辜负她。虽然在外人眼里，郡主容貌尽毁，可我有办法，能永远看到最美丽一面的朱凌云。乐妈了好吗？定。朱凌云对你的好感加28，当前好感度58。定。你与朱凌云闲聊融洽，获得甜蜜积分10分，触发50倍暴击，获得甜蜜积分500分，闲聊都有分。看来之前做的还不错。凌云对我的好感已经有58了，还有这50倍的暴击，果然恐怖。我心里美滋滋的。不多时，我带着朱凌云来到自己的住处。郡主，要不咱们去书房？我那书籍在书房放着。朱凌云欣然点头。来到书房，我将一本《论语》拿了出来，故作愁容道：“这书太难了，很多地方我都不懂，还请郡主指教。”说着，我又搬来2把椅子，请坐。朱凌云微微点头，随后坐下，我也趁机坐了下来。郡主，我在门口守着，就不打扰你们了。一旁的丫鬟张翠翠很是懂事，立马溜了出去，还把书房的门给带上了。我在心里默默地给她点了个赞。突然独处一室，朱凌云似乎又有些紧张了，我赶忙将《论语》打开，指向了其中一篇文章道：“这篇文章我不是很懂。”朱凌云目光落下，看了一看，这是《论语学而篇》，他指向书中的字，十分认真地开始讲解。李萧公子，你看这句话的意思是，学后经常用所学的知识温习，不是很愉快吗？有志同道合的人从远方来。我假装认真地听着，其实心思在想一些其他的东西。我注意到朱凌云的手背上的皮肤如羊脂玉一般娇嫩，纤纤细致，如柔仪妙曼。也就是说，在 buff 的加持下，朱凌云所有的一切，在我的感官中都是风华正茂的状态。我已经开始有些期待看到他那被斗笠白纱遮挡下的容颜了。李萧公子，朱凌云突然意识到对方似乎在看他的手，急忙将手缩了回去，而我的目光已经悄然落在了书上，仿佛并没有注意到他的手。虽然想告诉他自己不在乎他的容貌，但我知道现在还不是时候。我赶忙转变话题，脸上带着亲和笑容，太感激了，郡主这么一说，受益匪浅，我差点就理解错了书上的意思。幸好，我拍了拍胸脯，故作后怕的说道。朱凌云疑惑道：“你理解成了什么？”我尴尬一笑，指向其中一句，比如这句：“子曰，君子不重则不威。”我一开始还以为是说孔子说，君子下手不重，则无法立起威信来。此言一出，画面突然像是静止了一般。朱凌云扑哧的笑出了声，他发出清脆的笑声，笑个不停，哈哈，你这理解的也太歪了吧？那这句呢？你理解成什么呢？父母在，不远游，游必有方。我理解成父母还在，你跑不远，跑了也有方法把你抓回来。哈哈哈，太有意思了。这句呢？子不语怪力乱神，孔子不说话，用怪力殴打对方，打到神志不清。哈哈哈哈哈！这句，房间内不断传来欢声笑语。房间外的丫鬟张翠翠听到这声音，忍不住眼眶发红。3年多了，郡主从来没有笑得这么开心过。就在这时候，朱高煦从外面走了进来，张翠翠赶忙示意小声点。朱高煦轻手轻脚，将耳朵靠近房门偷听，紧接着他便不断听到自己的姐姐朱凌云不断传来的笑声。哈哈哈哈！这也太有意思，笑死我了。听着听着，朱高煦的眼眸越瞪越大，简直是不敢置信，他的眼眶也不由发红，眼泪蹦了出来。太好了，太好了，姐姐她笑了。朱高煦不想打扰他们，悄悄地离开。离开房屋后，朱高煦的眼泪更是绷不住了，一边走一边落泪。老二，男儿有泪不轻弹，你哭什么？燕王朱棣正朝着府外走，刚好就碰到正在抹眼泪的朱高煦。朱高煦抬头一看，吓了一大跳，是自己的父王。他赶忙拱手道：“父王孩儿没哭，孩儿是太高兴了，高兴的哭了。”朱棣问道：“高兴的哭了，何出此言？”朱高煦缓和一下情绪后道：“大姐她笑了，笑得很是开心，我这个当弟弟的开心。”闻言，朱棣面色一改，也是喜上眉梢。凌云她笑了，太好了，如何笑的？朱高煦道：“大姐和李萧见面了，两人在书房，说是谈论书籍学识，也不知道李萧说了什么，惹得大姐很是欢快，笑个不停。好啊，哈哈！”朱棣瞬间大喜，本王现在要出府办一些事情，你先去把这消息告诉母妃，让她也开心开心。朱高煦拱手：“是，父王。”朱棣颔首，转身而走，背地里眼眶也不由发红。书房里，朱凌云笑得有些累了，他看向我道：“李萧公子，其实这些都是你故意编的，惹我欢喜的吧？”我自然不会承认，笑着道：“郡主误会了，我是真这样以为的。我听说孔子身长9尺6寸，是也不是？”朱凌云颔首，传言的确如此。
我又道：我又听闻孔子门下弟子3000，是也不是？朱凌云疑惑点头：是啊，孔子门下弟子3000，贤者72。我哈哈一笑道：那就没错了。孔子身高9尺6寸，那可是大汉啊，又有3000弟子，这势力可不一般。而孔子在的时候是春秋礼仪，孔子不在的时候就成了春秋争霸。在下就猜测，这孔子是文武双全，所以写的文章也就朝着那方面理解了。这么一说，合情合理。朱凌云又扑哧的笑了出声，好像有几分道理啊。因而你就理解偏了。我遗憾点头，还好有郡主，才让在下走回正途。朱凌云微微一笑，弟，朱凌云对你的好感加1，当前好感度59。弟，你与朱凌云完成一场幽默谈话，双方10分愉悦，获得甜蜜积分20分，触发50倍暴击，获得甜蜜积分1000分，当前甜蜜积分1500分。我乐妈了，积分真是刷刷上涨啊！李萧公子，不过这些话可不兴往外说。朱凌云担忧道，若是被那些儒生听到了，可是要说你对圣人大不敬，指不定要闹出什么乱子来。我赶忙点头道，郡主，所以我只敢偷偷让你指点我啊，毕竟咱俩这关系，你也不会让我难堪的，对吧？我乘机聊了一句骚，一听这话，朱凌云羞得不行，轻声答嗯，他感觉怪不好意思的，赶忙起身，那个，今日就到此吧，我先告辞。我起身恭送郡主，一看外面的天色，不经意道，中午了，怕是等郡主回去，准备饭菜要花些时间。在下前日刚刚研究了一道菜，郡主索性留下帮我点评一下此菜如何，我好做出调整。说话是一门艺术，若是直接问要不要留下来吃饭，郡主定然会碍于脸面回绝。朱凌云迟疑片刻，问道，李萧公子还会下厨？古代男子是不下厨的。我开始博同情道，哎，原本也不会，可1年前我父母病逝，家中只有我一男丁，不下厨也没办法。朱凌云是很善良的一个人。一旁的张翠翠再次助攻，是啊，郡主，等我们回去做饭，怕是要等很久，不如就留下来吃吧。那我们就留下来尝尝公子的手艺了。朱凌云点头应许。好，昨天的面条太好吃了，我早就想还这份恩情了。那2位就在此稍等片刻，很快就好。我转身去了厨房。弟，朱凌云对你的好感加5，当前好感度64，这好感度已经64了，说明朱凌云已经有些微微喜欢我了，好像好感度达到99，会获得大礼包。我一边走着，一边调出系统商城。今日系统商城刷新物品：雪花白盐1袋500克，消耗积分100；太太乐鸡精1袋200克，消耗积分200；属性小礼包1份，消耗积分1000。真是瞌睡来了送枕头。我大手一挥，将商城直接给清空了，1500分瞬间花了1300分，买的商品直接进入了系统仓库。我率先使用属性小礼包，属性小礼包使用成功，力量加1，一股暖流自丹田起，流向4肢百骸，持续了10秒。自己的3维属性已经超过了普通人，是因为新手大礼包获得了全属性加3的效果。属性得到全面提升后，我能感觉到相比之前精力充沛，脑子反应也灵活了许多。属性小礼包是好东西啊，以后只要有就得买下来。在古代有强大的体魄，才能遇事不慌。很快我来到了厨房，今日出门的时候，我便吩咐下人准备好了食材。好了，让凌云尝尝我的手艺吧。怕是这一勺白盐加上1勺鸡精，就能横扫明朝大部分的厨子吧。接下来就是展现厨艺的时刻，一顿操作，先用蒜头爆出香味，随后下入食材，一口气做了4道家常菜：胡萝卜炒肉、清蒸鲈鱼、韭菜炒蛋，最后炖了1罐鸡汤，3菜1汤。鸡汤是提前炖着的。我最后撒上了白盐和鸡精。久等了，久等了。我赶忙让人将饭菜端上了桌，自己亲自给郡主盛上了1碗白米饭。好香啊，这是你做的？朱凌云显然有些惊讶。开动吧，别饿了。郡主点头。即便是吃饭，他也没将白沙斗笠取下。朱凌云拿起筷子，先是夹了1块清蒸鲈鱼放入口中，入口即化，味道鲜美，这也太好吃了。他心中惊讶万分，他竟然能做出如此美食来。古人吃饭是不宜说话的，我就这样默默陪着朱凌云一同吃饭。能看出来，朱凌云是十分喜欢我做出来的饭菜，吃个不停。不过还是要淑女一些，一个人吃。朱凌云有些怪不好意思的，看向张翠翠道：“翠翠，你也饿坏了吧？一同坐下吃吧。”是，郡主。张翠翠缓缓坐下，3人同桌一起吃饭，这也太好吃了吧！张翠翠尝了几口菜后，嘴里还在吃着饭菜，就忍不住说道：“过奖，过奖了。”我谦虚道：“一顿饭吃完后，3菜1汤全部干光，谢萧公子款待。那我们就先告辞了。”吃完饭后，朱凌云起身告辞：“郡主，我送你。”我赶忙起身相送。今日第一次约会，点到为止就好。郡主慢走。若是在下还有不懂之处，届时还烦请郡主能不吝赐教。朱凌云微微颔首，随后转身离去，直到送到门前许远，我才停住脚步，目送对方身影消失，这才转身回屋。一路走着，朱凌云白纱斗笠遮挡住的面容下，一直洋溢着微笑。刚才的相处甚是愉悦、轻松，没有太大的压力。李潇身上像是有一种魔力，总让他能十分轻松的面对，忘掉戒备和烦恼。而且他还很有趣，有趣的灵魂吗？说的是他自己吧。他还会做饭，味道一绝。若是能每日都能吃到他做的饭菜，那该是件多么好的事情呢？郡主，郡主到了。张翠翠喊了几声，才将朱凌云从思绪中惊醒。我说我的好郡主啊，这才刚分别多久，你就恋恋不舍了？张翠翠笑道：“好啊，你嘲笑我是吧？”朱凌云没好气道：“刚才在书房，你怎么忍心丢下我一个人走了？我可不想讨人嫌。”张翠翠嘻嘻笑道：“还不是为了给郡主创造时机。你
宁云羞愧难当，抬手要打。好你个翠翠，寻我开心！张翠翠赶忙嬉笑着逃入屋里，两人在屋内嬉戏，一个追一个逃。郡主，我错了，再也不敢了。你说该不该罚你？罚，我认罚。那就罚你教我如何绣香囊。哦，翠翠懂了，你这是要你多嘴，你亲自为心上人下厨，且献上美味饭菜，双方10分愉悦，获得甜蜜积分20分，触发50倍暴击，获得甜蜜积分1000分，当前积分1200分。房间里，我浏览了一下刚才的得分记录，发现自己又得了1000分，这分也太好赚了，太好了！幸好我慎重没有随意绑定，才有这次机会，不然这系统算是白下了。我为自己感到庆幸。不过摆在眼前的还有一个问题，自己一穷二白，身无长物，无力追之地，怎么娶郡主是个大问题啊！别说古代了，就算是未来的现代，娶老婆也要准备彩礼房子吧？自己总不能跟永安郡主成亲后还住在燕王府吧？什么都不要，就带一个光人成亲，那就是入赘，被称为赘婿，将来生的儿子是要姓朱的，这点我无法接受。人要脸树要皮，我是个男人，又怎么可能不在意这些呢？所以说要搞钱，起码在北平城搞一套府邸才行。我摸了摸衣服，摊开右手，是一把金豆子，这是朱高煦硬塞给自己的，掂了下重量，差不多有8两的样子。现在的金银比例是1:5，也就是说自己现在有40两白银的本钱。40两白银也不少了，1两白银能买300多斤大米。北平城中普通的院子50-60两就能买一套。钱生钱，凭借我这穿越者的知识，想办法把这把金豆子给翻一番倍数。这是燕王府的长女，我可不能空手取走，怎么也要给朱棣献上一份厚重的大礼吧。想到这，我将金豆子好好的藏入衣服兜里，随后便出府去转转，看看有没有啥赚钱门路。古人结婚是大事，程序繁琐，更别说是燕王府的婚事了。但我的情况特殊，无父无母，许多步骤便都省了。然而女儿总不能跟着住破草屋吧？燕王妃徐妙云正和朱棣商谈此事，要不让李潇入赘咱家。徐妙云提议道：“那怎么行？本王是招女婿，不是招赘婿。”朱棣摇头道：“这多少有些侮辱人家的意思。我看那李潇对女儿挺上心的，若是让他心生芥蒂，对咱女儿不好，岂不是本末倒置？”朱棣微微皱眉，端起茶杯喝了一口，道：“不如这样，本王赏赐他金银钱财，再赏他一处宅子。婚事我们王府来操办，不能让女儿委屈。”不妥。徐妙云道：“有何不妥？”朱棣问：“这些日子以来，我能看到宁云是真的开心，他是对那李潇心有所属。”徐妙云分析道：“宁云认为李潇是喜欢他的才华，这是众所周知。如果你给他钱财，那李潇是接还是不接？若是接了钱财，女儿会不会认为那李潇最终还是为了钱财而来呢？心生厌恶呢？若是不接钱财，定是那李潇认为咱家是施舍，不愿意要，跟咱家不是又起了芥蒂吗？”朱棣一听，大为赞同的道：“王妃说的极是啊，是本王欠缺考虑了。”他笑着看向徐妙云：“王妃怕是已经有妙计了吧？”徐妙云笑道：“不如这样，婚事王府照办，先定亲，无论那李潇给多少聘礼，哪怕是1文钱的铜板，我们反过去的嫁妆多给些就是了。好办法，王妃真是本王的贤内助。”朱棣欣喜道。朱棣打开书册，开始盘算自己的产业。盘算了一番后，朱棣看向徐妙云道：“爱妃，你看，大女儿是咱的心头肉，流云山庄有良田2000亩，就给女儿当嫁妆好吗？”闻言，徐妙云笑着点头：“自然可以，就给宁云吧。”朱棣接着道：“再给一套4进门的宅子，加上千金如何？”徐妙云点头又道：“不过给的钱再多，始终是会坐吃山空，还是爱妃想得周到。”朱棣沉思一番又道：“情况特殊，我向父皇给请旨给女婿李潇请一个爵位，再想办法给他谋一个差事如何？”徐妙云笑颜逐开：“那是再好不过了，就这么办。”朱棣一拍桌案：“明日本王去找大师问问，看日子有没有看好，早些把婚事办妥了，本王这颗心才放下了。”翌日，朱棣去了庆寿寺找姚广孝，得到了良辰吉日，正月24，也就是半月后就是定亲之日。回了燕王府，朱棣便把事宜告诉了朱高煦，让其转达给我。朱高煦接到吩咐后，便马不停蹄的来找我。正月24定亲，我盘算了一下，半月后啊。是啊，父王让我告知你的。朱高煦笑着道。我点点头。聘礼要用木箱扛到女方家中，这是做给别人看的，当天会有很多贵客到访，太寒碜了，丢面子，我绝不能空着手啊。见我阴晴不定，朱高煦知道对方在琢磨什么，于是乎，朱高煦小声道：“未来姐夫，我跟你透个底，父王准备返礼一处山庄，一套府邸。”闻言，我惊讶了，朱棣这么看重自己的吗？说真的，我有些感动到了，心里有些暖烘烘的。人都是相互的，对方返这么厚重的礼，自己不可能真带个铜板去下聘礼吧？想到这，我下定了决心，看向朱高煦笑道：“高煦啊，我想跟你合伙做庄生意，有没有兴趣？”什么大生意？朱高煦当时就好奇起来了。我笑而不语，左右一瞧，随后神秘兮兮地说：“一桩大生意，很大很大，能让整个燕王府都富庶数倍。”一听这话，朱高煦倒吸一口凉气，能让整个燕王府都富庶数倍。朱高煦大喜道：“干！未来姐夫，这究竟是什么生意？”我神秘兮兮的道：“暂时保密。我心中盘算的这个生意，若是做成了，自己倒是拿不下来，唯有燕王才能把持这样的生意，索性顺水推舟，给岳丈当聘礼。”朱高煦道：“姐夫请说，有什么我能帮上忙的吗？”我小声道：“我需要你帮忙打听打听，这北平府境内有没有盐矿山？”朱高煦一愣，随后奇怪道：“盐矿山？姐夫，你这是想要做食盐的买卖啊？”我微微点头：“事成之前不要声张。”可是朱高煦有些为难：“姐夫，这盐矿山的确能产盐，可那都是毒盐啊，吃了是会死人的。”
我笑道：“你按照我说的做就是，绝不会是独言的。山人自有妙计。”听到我的肯定，朱高煦信了。那行。朱高煦点头道：“此事就包在我身上，我去打听打听。姐夫，你要不要一同去？”我摇头，我还有些事情，今日还没见你姐。今日系统商城刷新物品，矿岩提取法，提供详细步骤：溶解、沉淀、过滤、蒸发、结晶，能制作出上好的雪花白岩，自动匹配当前朝代最优化方法。消耗积分3000分，可口可乐1瓶。消耗积分50分，冷酸灵牙膏1管，消耗积分100，当前积分1200分。昨日我在北平城转了一转，并没有发现什么商机。今日早上一起床，当系统商城刷新后，我就已经有所打算。为了得到这岩矿提取法，我今日必须要再刷1800分才行。哈哈，那行，你去见我姐，这件事我一个人就能搞定。见我对姐姐这么上心，朱高煦也不好让我一起，麻烦你了。到时候好处少不了你。我已经能想象到岳父得到消息后的表情了，而且几年后的晋南可是要花大量的钱财。这样算来，女婿我可是给你未雨绸缪啊！见我有所担忧，朱高煦哈哈一笑道：“谈什么好处？小事一桩。”我点头，就如此。朱高煦跟朱高燧出了府，打听盐矿山的事情去了，而我则朝着永安阁走去。有了第一次见面，第二次见面就会好约一些。不多时，我便到了永安阁下敲门。张翠翠很快就迎了出来。翠翠啊，你家郡主在吗？张翠翠嘻嘻笑道：“在啊，今日又打算将我家郡主拐到哪去？”什么叫拐？你这话说的。我道：“是这样的，我那住处书房的几本书籍都看完了，我想请郡主带我一同看书，有什么问题也能及时问吗？”果然，当张翠翠上去通报没多久后，朱凌云就下了楼。这次见面，他没有那么拘束，朝着我款款一笑：“李萧公子，我带你去府内的藏书阁吧。近些日子我屋子里的书也看完了，刚好过去取些书籍来。”我赶忙深施一礼：“这是在下的荣幸。”王府之中，阁楼重重，绕过曲折的小路，走过一处湖泊，一道拱桥，一处花园，便来到了燕王府的藏书阁。府内藏书阁十分气派，足有3层。今日闲来无事，朱棣打算陪徐妙云去藏书阁看看书。两人刚出门，就看到闺女和准女婿进入了藏书阁，于是乎，两人很有默契的后退一步，没有过去打扰。爱妃，你看这二人竟跟我们相似，一同去藏书阁读书啊！朱棣甚是欣慰，徐妙云面上也露着笑容，真好，凌云能找到跟自己兴趣相投的夫君。朱棣笑道：“那咱们还进去吗？”徐妙云瞥了他一眼：“进去打扰他们吗？我们俩进去，他们还能在藏书阁待吗？”那好，那今日就陪夫人喝茶。朱棣示好的道。徐妙云点头道：“索性去那金凤鸾首饰铺，提前定制一些金银首饰。那婚礼礼服也要找裁缝定制，还有陪嫁的物件都要准备。爱妃，这都是你们女人的事情，走去瞧瞧。”朱棣原本想要拒绝，可看到徐妙云的眼神，立马改口。徐妙云捂嘴一笑，挽着燕王朱棣就出了府邸。藏书阁内，我看到满满当当的书柜，简直叹为观止，书也太多，眼花缭乱，我都不知道该看哪本了。朱凌云笑着一边帮忙挑选，一边道：“李世民曾说过，以铜为鉴可以镇馆，以史为鉴可知兴衰，读史使人明智。先从史书开始读吧。”他一连挑选了好几本《三国志》《梁书》《史记》之类的，挑选的十分认真。原来认真地姑娘这么可爱的吗？我的眼眸中充满着爱意。虽然一开始是系统的缘故，可渐渐的，我在心底开始发自内心的开始喜欢上眼前这个姑娘了。就在朱凌云刚踮起脚尖，拿书柜上的一本书，那斗笠垂下来的白纱飘动了一下，我偷偷看到了一半的侧颜。虽然只是一刹那，但已经能感受到自己未来的妻子有多么美丽。这还仅仅是一半的侧颜，就让我遐想飞飞。我已经开始期待掀开她白纱，见到宁云容貌的一天。朱凌云似乎感受到有一道炙热的目光盯着他，他回头看去，两人四目相对。他有些害羞，赶忙将手上的书拿了过来，摆放在桌子上。先就给你挑这些，太多了，你也看不完呢。好，我看这里挺安静的，不如就坐在这里一同看书吧。我若有不懂之处，可随时请教。藏书阁内摆放有楠木嵌罗垫云腿细牙桌，以供读书。朱凌云点上了凝神的熏香，乖巧地坐在了我的对面。房间内静悄悄的，能听到彼此的呼吸。我开始认真读书了，挑出一本，仔细的翻阅。毕竟来藏书阁这样的地方，该认真就要认真起来。两人面对面坐着，渐渐的只剩下沙沙沙翻阅纸张的声音。时间滴滴答答的过去，我倒是真看进去了，看得无比认真。古文没有标点符号，而且是竖着看，从右往左，还要花心思看看这句话是哪里开始断开。这样一来，我看着看着，时而就皱眉，看到有趣的地方又舒展笑容。都说认真的男人最有魅力，此时的朱凌云哪有心思看书啊？未来的夫君就坐在自己面前，他总想偷偷瞄一眼。当看到我如此认真的时候，他心里竟然莫名产生了一丝爱慕之意。凌云，你这样盯着人家看，太不淑女了。朱凌云心里暗暗对自己说，可是我有白纱挡着容貌，他应该不知道我在看他吧？他应该不知道吧？朱凌云脸上微微发烫，不动声色，又偷偷看了一眼。而我那边，系统又传来悦耳的声音：丁，朱凌云对你的好感加3，当前好感度67。丁，你与朱凌云一同看书，对方时不时的偷瞄你，双方十分愉悦，获得甜蜜积分100分，触发50倍暴击，获得甜蜜积分5000分，当前积分6200分，坐着看书都能刷分。我乐妈了，凌云还在偷偷看我呢，该是快爱上我了吧？人一旦认真起来，时间就过得特别快。中午，张翠翠送来了饭菜，我们在藏书阁用过膳，继续读书，直到太阳西下，我才伸了个懒腰，提前回去。凌云乖巧的嗯了一声，跟在我旁边，我帮他拿着选好的书，这样就能送他回永安阁了。
我们原路返回，步伐都不约而同的缓慢，显然是想多待一会儿。走到一处小湖边，我停下了脚步。府邸内的风景可真美啊！宁云，这湖叫什么？我这次没有喊郡主，而是喊宁云，好感度已经达到了67了。德拉近些距离，听到我这样称呼她，她的声音如嗡嗡蜜蜂一般小。这是小春湖。我指向那座小桥，又问道：宁云，这桥呢？朱宁云细致忍弱道：我刚出生的时候，那桥刚建，因此父王给它取名为云桥。我们的脚步越来越慢，许久才走过了桥，面前是一处八角凉亭。云桥，云桥，还真是如此。你看这湖泊如天上的云朵，而这桥宛如云朵间的虹桥。我含情脉脉看向朱宁云道：云桥这名字真好听，跟你的名字一样好听。不容他回答，也不容他拒绝。我轻轻拉住朱宁云的手臂，走向八角凉亭，旋即立马放手。宁云，我想观赏一下这里的风景。可能你日日在此，已经习惯了，可我看这里的风景简直是美不胜收。说完，我自顾自地坐在了凉亭内，目光投向远方的湖水。至于郡主什么反应，让他自行体会去吧。这一切发生在电光火石之间，朱宁云整个人脑海里都是懵的，一片空白，脸上火辣辣的，心中如小鹿乱撞。好在眼前这个男人似乎也是不经意间的举动，他在看着远方的风景，这才让他的尴尬好了些许。定，朱宁云对你的好感加2，当前好感度69。定，你们第一次发生了肌肤接触，双方十分愉悦，获得甜蜜积分100分，触发50倍暴击，获得甜蜜积分5000分，当前积分11200分。某个恋爱专家说过，不经意间接触女孩可以化解尴尬，但此时不宜继续开口说话。我就这样默默地看着风景，许久，朱宁云也不知道如何是好，但很快，他也慢慢平复了心情，默默地站在旁边，陪着我看着风景，看着远方的夕阳、秋水与长天一色。府内的风景今日似乎变得不一样了，好美。与此同时，朱棣和徐妙云从府外回来。夫人，你看，那不是女儿吗？朱棣拉着徐妙云，偷偷地藏在了树后面。徐妙云小声道：王爷，咱这样偷看合适吗？朱棣笑道：怎么不合适？咱们小心点，不被发现。谁知道啊？你不想听听女儿与那李潇说些什么吗？那就小心一些。徐妙云宛然一笑，并未拒绝。她也想听，也想看看女婿的模样。谁能想到在燕王府，燕王和燕王妃两人竟跟做贼一样，蹑手蹑脚朝着八角凉亭挪移。八角凉亭处，两人并肩而站，默默地感受一湖春水。我感觉气氛已经酝酿的差不多了。宁云，此情此景，我只想吟诗一首。我刚说出口，就感觉自己说的有些尬，不知道为何。朱宁云也扑哧一笑，捂嘴笑道：你说，我听着。在别云桥，我出生。看着远方小桥流水，朱宁云一下就屏住了呼吸。虽然只有4个字，却一下子就感觉到有种淡淡忧伤韵意传来。很快，我的声音继续。朱宁云的惊讶之色也更重了，美眸微瞪，眸子如星河闪动。轻轻的我走了，正如我轻轻的来。我轻轻的招手，作别西天的云彩。轻轻的我走了，正如我轻轻的来。我轻轻的招手，作别西边的云彩。朱宁云惊讶了，这是他第一次听到这样的诗句。这是诗句吗？那河畔的金柳，是夕阳中的新娘，波光里的艳影，在我的心头荡漾。声音继续传来，宛如构成了一幅画面，而朱宁云仿佛置身其中，面前的风景栩栩如生，软泥上的青荇油油的在水底招摇，在春湖的柔波里，我甘心做一条水草。当听到这一段，朱宁云更加惊讶了，这竟是李潇的即兴之作。诗中所阐述的风景，正是面前的小春湖。远方正在偷听的朱棣和徐妙云也不由静止住了，用白话说出来的诗句竟然这般优美。徐妙云更是万分惊喜，这就是自己的女婿吗？宁云若是嫁给这样的男人，未来应该不会受苦吧？那树萌下的一潭，不是清泉，是天上虹，揉碎在浮藻间，沉淀着彩虹似的梦。寻梦，撑一支长篙，向青草更青处漫溯，宛在一船星辉，在星辉波澜里放歌。我用极有磁性的声音继续朗诵，但我不能放歌，悄悄是离别的笙箫，夏虫也为我沉默，沉默是今晚的云桥。此时此刻，朱宁云的充满着爱慕目光已经落在了我的身上，他察觉到我这首诗似乎是为他所作。我继续朗诵着，声音变得柔和轻盈。轻轻的我走了，正如我轻轻的来。我挥一挥衣袖，不带走一片云彩，整个世界仿佛安静下来。许久才能听到沙沙的风声。朱宁云的眸子已经微微泛红，这首诗太美了。良久，朱宁云看向我，轻声问道：好诗，可是我竟是第一次听到这样的诗句，这是什么诗？我笑了笑道：这是白话诗，独此一家，用更多的词语，更朴素的语言，以诗的形式传达更多的感情。这首诗太好了，谢谢你为我作诗。朱宁云鼓起勇气，目视着眼前的男子，我同样也目视着他。我可以为你做一辈子。话音刚落，我赶忙改口：郡主，天色已晚，我送你回。定，朱宁云对你的好感加5，当前好感度74。定，你第一次给爱的人献上诗词，对方感触良多，对你产生情愫，获得甜蜜积分100分，触发50倍暴击，获得甜蜜积分5000分，当前积分16200。一天的时间，在享受美好恋爱过程的同时，刷了1万多分，我简直乐骂了，太幸福了，太美好了。远方树后，看着两人离去的背影，朱棣眼中满是震惊。轻轻的我走了，正如我轻轻的来。白话诗居然这么好听，朱棣完全沉浸在这诗词之美中，一首特别的白话诗。他脑海里突然回想起在南京时，儿子朱高煦做的白话诗，还被父皇打了一顿。吾乃朱高煦，力能刚鼎乎？风萧萧，易水寒。高煦打人不用拳。想起自己儿子做的白话诗，这他娘的相差甚远啊！一旁的徐妙云也是赞赏连连，这李潇当真是有才华，用白话作诗还能这么优美。我看宁云已经芳心暗许了吧？刚才徐妙云的目光一直停留在自己女儿身上，
他能感受到女儿的一举一动都有爱慕在其中，同时他的心中也泛起了一丝担忧，道：“王爷，我看这李潇追求女子很有一套啊。女儿3年来郁郁寡欢，前日他便能引得女儿大笑不止，今日一首白话诗，又能让他心生忧愁，产生爱意。且这李潇举止得体，温馨浪漫，进退有度，游刃有余，简直是情场老手。这样的人怎么会22还未娶妻呢？”朱棣笑着道：“爱妃不用担忧，高旭查探了，并无不妥。李潇一介农户，之所以没有娶妻，是为了照顾父母，父母过世又守孝1年，才耽搁了。咱燕王府公开招婿，也不过1月有余，他又怎么可能提前知晓，准备这一刻呢？一切都是天意啊！而且姚大师也说过，他跟女儿是恩爱夫妻，白头偕老。”朱棣这么一说，徐妙云安心了许多。这么说，这李潇还是个至孝之人。徐妙云欣然点头，没错，他的确是至孝之人，只不过子欲养而亲不待，以后入了我们燕王府，我们得好生待人家才是。朱棣笑道：“至于你刚才所言的情场老手，在本王看来，不过是真情流露罢了。李潇还是至诚之人，咱闺女敏感脆弱，定然是感受到了那真诚，才会敞开心扉，至孝至诚，鸿运如山。”徐妙云欣慰道：“都说男人看男人才看得准确，王爷这么说，妙云安心了。李潇父母早亡，以后咱们就是他的父母，好生待他。天色已经蒙蒙黑了，我将凌云送回永安阁，帮他把书册放好，便躬身告辞，没有多做逗留。”凌云去了3楼，恋恋不舍地目送我走远。回到闺房，他脑海里却都是今天发生的点点滴滴。两人在藏书阁安静地看书，湖畔那首白话诗。对了，将此诗抄录下来。翠翠，快给我研墨。朱凌云来到书桌，铺好宣纸，随后开始在宣纸上书写。在别云桥，轻轻的，我走了，正如我轻轻的来。整首诗写完，朱凌云是越看越欢喜。这是诗？张翠翠惊讶地看着宣纸上的内容。白话诗，是李潇公子所作。朱凌云微微颔首，这白话诗竟然这么好听。张翠翠欣喜道：“这李潇公子之才，真是令人惊讶。”对了，朱凌云问道：“你觉得李潇公子为人如何？”张翠翠想了想道：“颇有才华，长相也英俊，简直是郡主的良配。”朱凌云小心将宣纸卷了起来，放入了卷筒保管，随后小声问道：“你说我们之间现在是那种感情吗？”张翠翠揶揄道：“哪种？”朱凌云有些不好意思，犹豫一番，还是说出口：“就是男女之间的感情。”张翠翠道：“郡主，人家又为你做饭，又为你写诗，这不是男女之情是什么？”她羡慕地看向郡主道：“郡主，真是羡慕死你了。若是我能找到的夫君能有李潇一半的好，做梦都能笑出声来。”朱凌云急忙道：“他哪里好了？这还不好啊，打着灯笼都难找。”张翠翠撒娇道：“昨日那饭菜的味道，我现在还怀念呢。什么时候带翠翠去蹭饭吃啊？你呀就知道吃，带我去吗？去吗？”张翠翠一撒娇，朱凌云倒是回想起来那饭菜的味道，令人流连忘返。也行，下次找机会，我将这香囊送与李潇公子，他为我写诗，我也要有所表示才行。朱凌云拿出香囊问道：“翠翠，你看我这香囊做的可还行？”张翠翠看了过去，香囊的做工属实一般。郡主这，要不咱重新做一个？我也这般觉得。打开积分商城，回到住处，我洗漱一番后，便迫不及待地进入房间，将房门紧闭。1年来，我每日看着系统的各种商品，都只能望洋兴叹。今日终于是体验了一把当富翁的感觉。今日系统商城刷新物品，矿岩提取法提供详细步骤：溶解、沉淀、过滤、蒸发、结晶，能制作出上好的雪花白盐，自动匹配当前朝代最优化方法。消耗积分3000分，可口可乐1瓶，消耗积分50分，冷酸灵牙膏1管，消耗积分100。清空商城，我翘着2郎腿淡淡说道：“当富翁的感觉真好。”我花了3150积分，扫空了积分商城。个人仓库中多了一本矿岩提取法的书册，还有1支牙膏和1瓶可乐。心念一动，我将可口可乐提取了出来。好久没有喝可乐了，拧开瓶盖，我吨地喝了起来。这感觉仿佛自己似乎还在未来的年代，透心凉，心飞扬，太爽了。接下来，我又将矿岩提取法从仓库拿了出来，仔细翻阅了一下，上面每一步的步骤都记载得格外详细，还用图画标注示意。我现在的智力有7，超过平均之物，很快就将这其中的原理弄清楚了，且记在脑海之中。现在就差盐矿山了，只要有盐矿，凭着这矿岩提取法，就能提出雪花白盐。雪花白盐对于这个年代的粗盐相比，怕是降维打击了。我将制盐需要的材料写在了纸上，等高旭回来，再让他帮忙去添置这些东西。转眼第2日一大早，我睁开双眼，从床上起来，下人们已经准备好了饭菜，小笼包、油条、豆浆，一边吃着早餐，一边看着今日的积分商城刷出来的物品。今日系统商城刷新物品：射箭技艺熟练度，消耗积分500；属性小礼包1份，消耗积分1000；阿莫西林1版，消耗积分1000。清空商城，我直接选择清空。属性小礼包的重要性不言而喻，射箭技艺在古代也是很有用的。阿莫西林这可是好东西啊，这是抗生素，保命的东西。射箭熟练度提升，当前熟练度初级剑法。属性小礼包已使用，获得力量加1。阿莫西林已存入个人仓库，可随时提取。我感觉体内一暖，浑身暖洋洋的，持续了10秒才消失。随后脑海里也多出了许多射箭的技巧，仿佛自己练了2年的射箭技巧。有了射箭技巧和肌肉记忆，打开属性面板，宿主李潇，力量10，普通人平均之物，一流猛将30，敏捷8，普通人平均之物，一流猛将20，智力7，普通人平均之物。当前技能无，当前 buff 情人眼里出西施。物品仓库：真情永久情侣戒指，冷酸灵牙膏，阿莫西林，力量已经达到了10，远超普通人的平均值了。我前所未有的感觉自己力量10分充沛。
我刚吃完饭，朱高煦就大步走了过来。姐夫，昨天忙活了一天，已经打听到了严矿山的消息了。朱高煦对李潇的称呼已经从未来姐夫变成了姐夫，迟早的事嘛，不急不急。高煦，来，吃过了吗？还没呢，早上一起来就赶过来了。朱高煦也不客气，坐下来拿起小笼包就吃了起来。3下2除2就干了一笼包子。他边吃边道：北平城出了城不远，西南面30里东安县地界有个庄子叫大东庄，那里有2座盐矿山，归属权是一个叫张氏的大户手上，地契是元朝就流传下来的。到了咱明朝并没有收走，那玩意也不值2个钱。两人吃完早饭后，时日还早，便约着一同去演武场去练练。这是朱高煦的晨练习惯。不多时，两人就来到了演武场，先是跑了2圈。这次我完全能跟上朱高煦的跑步的步伐了，也没怎么喘气。姐夫，我教你射箭。好嘞！连续射出几箭后，朱高煦惊讶了。此时我已经能拉开一弹弓，轻松的把箭射到20步的靶子红心。姐夫，你先前真没练过箭术？朱高煦惊讶的问道。没啊，第一次还是跟你一起练的呢。我笑道。这几日每日跟随你练，还是有点进步的吧？何止是有进步，简直是进展神速啊！朱高煦万分惊讶。姐夫，你简直就是天纵奇才，不敢当，我这跟你还差得远呢。我笑着打哈哈。又练了一会，朱高煦彻底折服。今日就到这里，带我去大东庄吧，咱把盐矿山买下来。对了，高煦，你有钱吗？先借我点，我担心自己那点银子不够。朱高煦从胸口掏出一钱袋子，有的是，谈什么借啊？拿去便是，就当入股。成，走。就如此，两人离开了，朝着府邸外走去。永安阁3楼，偷偷注视这一切的朱宁云，眸子里满是惊讶之色。李潇他竟然进步如此神速。朱高煦和我朝着府外的方向走去，途中我的耳边就传来一道声音：丁，朱宁云对你的好感加1，当前好感度75。哈哈，宁云在永安阁默默注视着我呢。不过看来这好感度似乎越到后面越难加啊！我面露喜色，脑海盘算着如何把好感度提升到99，领取大礼包。不对，我不能带着这么强的功利心，只要我真心对他好，又何必纠结这一时的事情呢？我很快心中摆正了姿态。姐夫，想什么呢？这么开心？这时候府内的下人牵了2匹马来马出来，我回过神来笑道：我在想盐矿山的事情呢，这件事情搞定了，咱们燕王府必定能再上一层。说话是一门艺术，我将燕王府说成咱们燕王府。朱高煦听在耳朵里，感觉十分舒服。嘿嘿，姐夫，那都得靠你啊。说完，朱高煦又担忧的道：可是那盐矿山都是毒盐啊，不然朝廷早就将那盐矿山给收走了，哪里轮得上那个乡绅？是不是有毒？等我们将盐做出来就知道了。我自信满满的道。朱高煦又牵了1匹马出来道：姐夫，这匹马给你骑，咱们快马加鞭，今日就能到达，将事情办妥。骑马？我愣了愣，我不会啊，上辈子倒是去马场骑过马，不过是牵着走2圈而已，很简单的，骑上去就行。我试试。燕王府大门前有上马石，不过我直接踏着马鞍的踏板，轻轻一跃就上了马。毕竟现在我的力量和敏捷都很高。上了马，我问道：怎么让他走啊？朱高煦耐心说道：双脚夹马的肚子，挥一挥马绳，我试试。我双腿一夹，马果然就走了起来。怎么提速啊？我又问。朱高煦坏坏一笑，拿着马鞭抽了一下马屁股，马一下就猛地跑起来了。好在我身手敏捷，力量也很高，没有一下子被甩出去。被抽了一鞭子的马跑得飞快，我感觉世界都在倒退，耳边风呼呼作响。驾朱高煦哈哈一笑，骑着马走到了前方，大笑道：姐夫跟着我，马上就会了。好你个朱高煦，你这是想害死我啊？特娘的，你不怕你姐姐手管吗？我十分无语，只能尝试用马绳控制马的方向，跟着朱高煦的马。果然，我害怕被甩出去，死死抓着缰绳，尝试控制方向，让一让，让一让。我一边骑着马，一边朝着路人大喊。感觉骑马没有这么难啊！我很快就掌握了骑马的要领，不能说很厉害，但至少能驾驭方向，自己也不会被甩下来。姐夫，你果然是天纵奇才，这么快就能学会骑马了。朱高煦的马术十分了得，轻松自如地控制马将了速度，跟我并肩，没这点本事能当你姐夫吗？我也心安理得地接受天纵奇才的称赞。姐夫，那你想跟上我的步伐，还得要苦练苦练啊！朱高煦哈哈一笑，他很是喜欢我这个性格。就如此，两人骑着马一路狂奔，出了城门都不用检查。守城的将士远远的就让开道路，直接放行。直到中午，两人赶到了大东庄。这个村庄还是蛮大的，四处都是农田。再然后，东南方向不远处，我就看到了2座大岩山了。整个山有些类似雪山，呈现出白色的，整座山光秃秃的，没有草木。没错了，那就是盐矿山，咱把它买下来。我目战金光，两人进了庄子，很快就找到了一家大户，府邸规模很大。所谓的大户，也就是乡绅阶级。两人说明了来意，很快就进入张氏大院，见到了张家的主事人，一个年迈的老头。差不多60来岁，名叫张茂金。你们想买矿山？张茂金举着拐杖，笑着迎接2人。他一看2人的衣着，就知道不是普通人，定然是某个大户人家的子弟。这矿山的确是祖上传下来的产业，若是能卖个价钱，也倒是不错。我笑道：张老，没错，我们是打算买下你手中的盐矿山。张茂金有些诧异，问道：不知2位买这盐矿山所为何用？我如实回答：制盐贩卖。一听这话，张茂金笑了，真是不知好歹啊！这盐矿山用来制盐，那不是谋财害命吗？看来这2个富家子弟的脑袋也不太灵光。不过这老头也不是省油的灯，笑着道：我这矿山可不便宜啊，我开门见山，多少银两能卖？张茂金道：你打算银两钱买？我想了想，伸出5个手指头，500两，买2矿山应该够吧？张茂金的心理价位是20两，一看手势，当即道：50两成交，真是意外之喜。谁能想到50两就能买2座盐矿山？不过我故作肉痛的道：能不能少点？张茂金举着拐杖的手有些颤抖，急道：小伙子，你自个出的价格
怎么就反悔的这么快？我念念叨叨道，谁能想到您答应的这么痛快啊？一旁的朱高煦嚷嚷道，什么破山，要50两，依我看10两都嫌多，怎么就叫破山呢？张茂金皱眉道，这可是祖上传来的家业，你们嫌贵，还请回吧，我也不喜欢还价，几两的没意思。咬了咬牙道，行吧，50两就50两。朱高煦也是有钱的主，不在乎这些银两，挽着手没多说什么。小兄弟真是慧眼如炬啊，我这盐矿山可是好山。张茂金一边说着漂亮话，心里面一边想着，这俩可真是两傻子。他赶忙拿出地契和合约道，咱们先签合约吧，先说好了，我只要现银。朱高煦掏出1袋银两拍在桌上，张茂金立马拿起小秤，称了50两没错，随后咧嘴一笑，那咱们先签白契吧。张茂金急忙拟契约，很快双方就签好了白契。签完白契后，事情落定，张茂金又笑着拿出一张纸道，咱们私下也定个契约，丑话说在前头，盐矿山是我卖给你们的，从现在开始跟我无关了，出了事情我可不负责。老头精明得很，先签契约再提此事，怕把别人吓到，不过我也不在乎。看了下契约后，觉得没问题，上面的内容就是将老头撇得干净，若是做出的盐毒死了人，他不负责。我大手一挥道，那是自然，没问题，签，爽快。张茂金乐麻了，就如此，双方又去了趟县衙。这老头是当地的乡绅，在县衙护房有人，事情办得格外流畅，很快就给地契盖上了印章，落款是我的名字，成交了。小兄弟爽快人啊，告辞啊。县衙外，老头美滋滋的走了。姐夫，感觉价格给高了，这破山估计他就没打算卖50两。朱高煦倒是没在意这些银两，只不过对方这么开心，有些令他不悦。无妨，咱们可是赚了。我笑道，50两买2座山，这买卖划算。那接下来咱们干什么？自然去矿山看看，那可是咱们的了。很快，两人又骑着马来到了刚买下的矿山。矿山离大东庄差不多有5里地，这2座矿山连在一起，占地接近1000亩，看样子够开采100多年的。转了一圈后，我心里大概有眉目了。我掏出一张纸递了过去，高煦，你差人去购置这些东西，直接拉到矿山附近，另外喊一些工匠，在这个位置做一个厂房。就是这样，我仔细的将事情安排给了朱高煦。有这么好的地点，不用白不用，这事儿就包在我的身上了。朱高煦拍了拍胸脯，又问道，那姐夫你干什么？我先回老家一趟，矿山这边的事儿得有人盯着，我那边有个信得过的朋友喊过来帮忙。行，那就这么办。就如此，两人分道扬镳，我骑着马一路奔驰，朝着老家大树口村奔去，直到天色黑尽才走到家中。已经有些时日没回这里了，世事无常啊，我有些感慨，这些日子的变化特别大，自己从农民转眼就攀上了燕王府。萧哥，天啊，这是好马啊！正在村口晃荡的李雄志正准备去偷偷摸鱼，结果就看到了一人骑着马朝着村口走来，定睛一看，正是几日不见人影的我。小志，真巧啊，正找你，去拿些上好的草料和黄豆来我家帮我喂马，马儿跑了一天，饿了。说着，我一扬马绳，马匹嘶鸣一声，朝着自己老宅子跑去。萧哥，你这马真好啊！李雄志来到我门前，仔细的将草料拌着黄豆喂给马儿吃。这算什么？我笑了笑，在茅草屋里给父母的灵牌上了炷香。爹娘，还是出息了，现在还有一桩大买卖，等赚了大钱再回来看您二老。我躬了躬身，将香火插在了香炉上。屋子外的李雄志耳朵一直竖着呢，听到有大声音，整个人都精神了。他毕恭毕敬地走了进来，道：萧哥，那啥，有啥大买卖？带上弟弟啊，咱们从小玩到大的，您发达了，可别忘了兄弟啊！你不在的这段日子，有人打你田地的主意，可都被我给呵斥退了。我略显惊讶，你还帮了我这忙，可不是吗？李雄志义愤填膺的道：就老李头家里的老大，田挨着你，发现你不在，想偷偷划进来几分田，被我看到了，我当场就把他骂了个狗血淋头。我点点头，不错，小志，我没看错你啊，够兄弟。这个游手好闲的李雄志是被我给拉拢的人，一直萧哥上萧哥下的。我这次回来就是想招他帮忙管理盐山的事务，不需要什么能力，只需要对我忠心就行。此时，李雄志搓了搓手，小心翼翼地找了个凳子坐着，仰头看向我道：萧哥，这些日子你是什么个情况啊？门口那马。我微微一笑道：门口那马，燕王府的。李雄志倒吸一口凉气，燕王府的马啊，听说前段时间有人来村子里调查你，看来是真的了。萧哥真的攀上了燕王府啊！李雄志羡慕的道：前段时间有人调查我，我好奇问道：可不是吗？那县衙老爷亲自来咱们村招待那上面来的大官，那可是毕恭毕敬的，肯定是燕王府上面来的人。李雄志如实道。我点点头，估计是朱高煦刚跟我接触的时候就开始调查了。李雄志道：那萧哥如今是？我并不否认，开口道：没错，过段时间我就是骏马了，燕王朱棣的女婿。李雄志整个人都呆住了。我笑了笑道：小志，这段时间我不在，有人想打我田地的主意，你却帮我，干得不错。只要萧哥一句话，我李雄志就是上刀山下火海，那也是在所不辞。我懒得听，挥挥手打断：行了行了，是不是讲义气？我李潇看得出来，话锋一转道：我这次回来，除了来祭奠一下父母，另外就是谋了一桩生意，想找个趁手的帮手。李雄志猛地站起来，拍拍胸脯道：我啊，萧哥，这样的好差事一定要带兄弟啊！我李雄志虽然没有什么能耐，但萧哥一句话，风里来雨里去，眉头都不皱一下。我略作考虑，你行吗？李雄志道：萧哥，你试试我准行，也只有这个小志靠谱一些。我哈哈一笑，好，那就你了，我就欣赏你这份自信的样子。谢萧哥，萧哥我一定会好好干的。李雄志十分珍惜这次来之不易的机会，明天一大早帮我把马喂好，
你先回去吧，我要休息了。我挥了挥手，是，萧哥，保准让你的马儿吃得饱饱的。李雄志拱了拱手，那我就先回去了，不打扰萧哥您。等等，我招了招手，明天还帮我做一件事情，在村里传出消息，谁要是敢打我田的主意，就算1分田，我李潇也会让他吃不了兜着走。虽然现在我看不上这些田地了，可毕竟是父母留下来的，1分都不能少。萧哥，这是包在我身上，谁要是打你田地的主意，先从我李雄志的尸体上踏过去。李雄志信誓旦旦地说道：“行，去吧。”好嘞，哥。翌日，燕王府永安郡主朱宁云早早地便起了床，在窗旁遥望着，不知今日李潇的武艺是否又会所增长呢？只可惜等待了许久，也没有看到李潇的身影。今日他怎么不在？朱宁云又等了许久。郡主，奴婢方才去库房拿一些食材，听闻李潇公子昨天出一夜未归。张翠翠端来早膳，如此说道。他走了。朱宁云心中一凛，十分忧虑，该不会不回来了吧？他现在日日想见到李潇，哪怕是远远看一眼，也十分开心。当李潇突然消失不见，朱宁云心里空落落的，也许是回老家了。张翠翠急忙道：“郡主可别胡思乱想，我看那李潇喜欢郡主，喜欢的紧，怎么可能？翠翠，今日还是绣香囊吧。好嘞。”时间虽然跟往日一般没有变化，可对于永安郡主来说，不知为何，今日的时间过得很慢，直至傍晚，夕阳落山，也没听到李潇回府的消息。张翠翠自然就充当打听消息的角色，时不时的就会去门前问一嘴：“没回来吗？”门一响，朱宁云急急忙忙地问道。见翠翠摇了摇头，他又低眉嗅着香囊去了。郡主的手艺见长，这香囊越来越有模样。张翠翠急忙安慰：“可他若是走了，我这香囊送给谁呢？”朱宁云轻声呢宁：“可不兴说。”张翠翠道：“那李潇又不是入赘的赘婿，不在府中居住也合情合理啊。”哎呀，正说着话，朱宁云心不在焉，一不小心将绣花针刺破了手指头。张翠翠急忙看了眼，心疼道：“郡主不用担心，我看那李潇对郡主一片痴心，要不我去问问旭王子。”那怎么行？我一女子怎么能因为他一日没回府邸，就问这些问题？朱宁云摇摇头，随后又问道：“你说李潇会不会觉得一个男子在女子家府中居住，有些寄人篱下的感觉才会？”张翠翠摇摇头，我看那李潇公子行事坦荡，不拘小节，应该不会有这般想法吧？朱宁云想了想，起身去翻自己的首饰盒，似乎在找些什么东西。郡主您这是？张翠翠看到郡主心情不悦，她也很是难受。我听说半月后定亲，母妃打算反过去一些嫁妆，可那李潇只是一介农户，又没钱财，男人都需要脸面的，定然是怕定亲的时候拿不出像样的聘礼来，丢了脸面，才为此事着急。朱宁云手上都是一些金银首饰和这些年积攒下来的银钱银票，看向张翠翠道：“要不你去找到李潇，将这些钱财给予他，当做聘礼。”张翠翠有些哭笑不得：“郡主，你这还没嫁出去呢，就胳膊肘往外拐，哪有女子给男子钱下聘礼娶自己的道理啊？”翠翠，你又笑话我不是？你又不是不知道，我是燕王之女，定亲那天定然会有亲朋好友、达官显贵来道贺的，李潇定然会担忧此事。朱宁云认真的道：“翠翠只是个丫鬟，也没成过亲，哪里懂得这些啊？”张翠翠转念一想道：“郡主，可那李潇公子会不会不收啊？”听到这话，朱宁云也担忧起来。翠翠倒是提醒我了。思绪片刻，他又走向桌案，写下一句诗词：“君当作磐石，妾当作蒲苇，蒲苇韧如丝，磐石无转移。”这首诗句出自汉朝名为《孔雀东南飞》。他将纸张折好，递给了张翠翠道：“翠翠，你找到李潇先委婉打听一下，若是他不愿意与我成亲，只是逃避燕王府，你就当什么事情也没发生过。我也会请求父王不要置他得罪。若是他真是为聘礼之事忙碌，你就将这些银钱给他，把这首诗给他，他会明白我的心意的。”张翠翠接过纸张，塞入怀中道：“郡主，您多虑了，李潇怎么可能不愿与你成亲呢？多半是因为其他事情吧。您放心，今日李潇若是还没回府，我明日就去办，直到深夜。今晚我依旧没有回府，夜静如止水，可有个深情女子却为某个男子辗转反侧。大树口村子里的坟山上，我拿着锄头忙碌了整整一天，在父母的坟头除草，把墓碑100米开外都弄得整洁干净。重活一世，虽然只有1年的相处，但毕竟也是这个世界的亲生父母，不能为他们做些别的，但也不能让墓碑前杂草丛生。爹娘，有时间再来看你们。”我对着墓碑躬身祭拜了一下，随后朝着山下走去。萧哥，事情都办妥了。李雄志早就在不远处等候着，我一动身，他就凑了过来，是个会来事儿的人。村里面人怎么说？我问道。我直接跟村里面的人说，李潇现在可是大人物了，谁要是敢动李潇家田地的主意，我李雄志第一个跟他拼命。他们看到了你那匹好马，知道你现在身份不一般了，绝不敢起什么心思的。李雄志如实汇报，干得不错。我笑着点点头，其实这也算个考验吧，看这家伙听不听话。村子里的人都姓李，他这样传话，其实还挺得罪人的。很显然，李雄志经受住了考验。至于这3亩地，我还真不在乎。这3亩地，我自然不会再去种了，荒着也是荒着。你二哥李雄红家不是孩子多吗？有7、8个孩子，生活也不容易。你这些年也没赚到什么钱，给你二哥添了不少麻烦。这样，这3亩地借给你二哥先拿去种，收成我1分不要。逢年过节的，让他帮忙把我父母坟前的杂草除一下，烧几张纸钱，就当做回报。既然这个小智经受住了考验，我还是要给一些甜头给他，让外人知道跟着自己混，好处少不了，收买人心要有手段，对方才能死心塌地跟着。听到这话，李雄志果然感激涕零。萧哥，这怎么好意思呢？3亩良田可不是小数目啊，让你拿着哪里这么多废话？我沉声道，我不让别人打主意，是要让大家知道，我李潇的东西谁也不能动，我想给谁，那就是另外一回事了。萧哥，有你这句话，就算你已让我杀人放火，我李雄志绝不皱一下眉头。李雄志无比感激，已经彻底被折服了，而且他已经感觉到眼前这个男人
已经发生了天大的变化，俨然有上位者的威严。跟着萧哥混，准没错。就如此，我顺利收了一个忠心耿耿的小弟，为自己办事。回到老屋中，我这才想起来，今日的积分商城还没有打开，定然又有好货了。打开积分商城，今日系统商城刷新物品：雪碧1罐，消耗积分50；雪碧1罐，消耗积分50；黑人牙膏1管，消耗积分100。卧槽，都是什么臭鱼烂虾？我有些无奈，这系统刷新物品全凭随机，不过我还是把商城给清空了，反正也花不了几个积分。我2日没有回府，也不知道宁云会不会担忧我呢。我这般想着，心中竟然也有些想念他了，是爱情的味道。事情忙完了，明日就回燕王府吧。劳碌了一天，我觉得有些疲劳，这一睡就睡到了第2天日晒三竿。嘟嘟嘟，这时候房门突然敲响了。萧哥，萧哥在家吗？我一听是李雄志的声音，懒得搭理，没好气道：睡觉，不要吵我。萧哥，弟弟哪敢打扰您啊？是有个姑娘找您。门外传来谦卑的声音。姑娘，我赶忙从床上爬起来，将门打开，门外站的正是郡主的丫鬟张翠翠。翠翠，你怎么来了？我有些惊讶，对方居然找到了这里。郡主有些话让我问你。张翠翠说着，又瞧了一眼李雄志。李雄志很是识趣的退了出去，人我给你带到了。萧哥，弟弟我就先走了。我微微颔首，旋即把张翠翠迎了进来。家里贫寒，见笑了。我拉了张凳子请人家坐下，随后问道：是我没回府，郡主担心吗？张翠翠连忙笑着点头：是啊，郡主担心你出了什么意外，差我来找你，我也不知道去哪儿找，就去了你老家这村子。一问你还真在呢，看来宁云已经彻底对我上心了，他也开始主动了。我心中一喜，那你现在放心了吧，回去复命吧。我笑道。张翠翠瞧了一眼四周的环境，我果然如郡主说的一般，穷的只剩下一间茅屋了。念及至此，张翠翠委婉问道：不知此次李萧公子回家中所谓何事？就是翠翠我随便一问，公子莫要多心，是郡主让你问的吧？我哈哈一笑，并非。张翠翠急忙想掩饰，解释就是掩饰。我笑道：你回去跟郡主说，我李萧这辈子非他不娶，请他勿要担心。话音落下，张翠翠大为惊喜，连连点头。我此次回老家，在父母的坟前祭奠一番，第一次离家这么远，顺便拿一些东西。我指了指桌上的一些纸张道：那些是我这些年写的一些随笔，放在这里怕被虫蛀了。李萧公子这般说，翠翠放心了。张翠翠深呼一口气，其实刚才她也十分紧张，还真怕是我想逃婚。张翠翠又想到有事情要办，又悄声打听道：半月之后是李萧公子与我家郡主定亲之日，公子应当知晓吧？正月24嘛，记在心里呢。我笑道：公子。张翠翠说着从身上掏出一摞银票，每张都是面额200两，竟有10来张，怕是有3、4千两白银。李萧公子，我家郡主担忧你定亲之日拿不出钱财来，这些是我郡主这些年存的银两，你拿着当做聘礼。张翠翠将银票递给我说道。一听这话，我顿时产生了感动之意，自己未来的媳妇也太好了吧，这还没过门成亲呢，就想着自己了。不过我自然不会要这钱的。我揶揄道：你家郡主怕我拿不出钱财来，丢了她面子。不，郡主就担心你会这样想。张翠翠急忙将郡主写的亲笔诗句的纸张拿出来，递给我。郡主说：你看了此诗，就明白她的心意了，还给我写了诗。我瞧瞧，我将纸张接过来，展开一看，上面的字迹如那蓝土分水灵秀气，见字如闻其人。这一手好字让我惊叹不已，上面的内容更是让我心头一暖。君当作磐石，妾当作蒲苇，蒲苇韧如丝，磐石无转移。这是出自孔雀东南飞，诗句的意思正是他想要跟我表达的心意。我感受到了郡主的心意，不过这银两我是断不能收，一旦收了，宁云不在意不假，可外人怎么看？我可不能被外人给看扁了。翠翠，这银两我不要，你拿回去。你跟宁云说，我李萧这辈子非他不娶，在下虽是一介农夫，但绝不会是无能之辈，一定会在定亲之日做得漂漂亮亮的。我毅然决然地将银票推了回去，这一举动令张翠翠对我的看法再次拔高。不过她却担忧，这样回去复命，郡主会不会难受呢？我也怕郡主误会，拒绝她的心意，让她难受。这样，翠翠，我也写一首诗，你帮忙传给郡主。我走到桌前，沉思片刻，最终还是用一首白话诗来表达自己的心意。磨墨、提笔、落笔、致橡树。我如果爱你，绝不像攀援的凌霄花，借你的高枝炫耀自己。我如果爱你，绝不学痴情的鸟，为绿荫重复单调的歌曲，也不只向泉源常年送来清凉的慰藉，也不只向险峰增加你的高度，衬托你的。翠翠，麻烦你将这首诗带给郡主。我将诗句递给了张翠翠，另外又摸出一粒金豆豆。李萧公子这使不得，传达信件是奴婢的分内之事。张翠翠收了纸张，却不收金豆豆，让你接着你就接着。我李萧虽然现在没钱，但钱财对我来说，欲要取之如探囊取物。我不是说大话，盐山已经买到了，等白盐制作起来，钱还会少吗？张翠翠不好去接，只好收了下来。那李萧公子，奴婢先行告退。张翠翠顺利完成任务，心情甚好，只想快点回府禀告。我将她送到马车处，才留步。本来打算今天回府的，不过丫鬟一找我就回府，有些不妥啊。索性就在晾宁云一天，欲擒故纵。我这般想着，又转身回了老宅，去整理屋内一些要带走的物件去了。直至傍晚，张翠翠坐着马车回到了燕王府。永安阁处，朱宁云远远的在窗台，就看到丫鬟张翠翠朝着这边走来，她心中一紧，又紧张又害怕，急忙下去开门，将张翠翠迎了进来。今日一整天，朱宁云都魂不守舍，茶不思，饭不香，也不知道心里在想些什么。翠翠，今日事情办得如何？待进入房间后，两人刚坐下，朱宁云就忍不住问道，完全失去了往日宁静的姿态。郡主莫要着急，奴婢喝口水缓口气，乡下路不好走，一路都快把我抖得散架了。张翠翠忙活一天的确是很疲劳，好好，你缓口气，我给你倒水。朱宁云顾不上郡主的风范了，提起茶壶，
虎！张翠翠急忙抢了过来。郡主，可使不得，折杀奴婢了，还是奴婢自己来吧。她自顾自的倒了杯水，喝了口水后，咧嘴一笑道：“郡主，今日我寻到李潇的老家，李潇公子果然在那里，一找便找着了。”朱凌云担忧问道：“萧公子去老家所为何事？”张翠翠嘻嘻笑道：“还叫萧公子呢，不应该改口为夫君吗？”见张翠翠面带笑容，又这般说话，朱凌云心中顿时舒缓，这才故作生气道：“没个正形，还未成亲怎能称夫君？快说，你这丫头真让人着急。”张翠翠也不敢继续调皮了，认真说道：“那李潇去老家是祭奠父母去了，说是第一次出远门，同时也跟父母说一说即将要成亲的事情。”原来如此，朱凌云彻底安心了，一扫之前的担忧，换来的全是欣喜。这时张翠翠接着道：“郡主，我本想委婉打探，没成想李潇一眼便看出是你让我问话，你知他如何说？”如何？朱凌云问道。他说：“嗨嗨。”张翠翠咳嗽2声，站起身来，学习我的说话姿态，压着嗓音道：“你回去告知郡主，让他莫要担忧，我李潇今生今世非他不娶。”话音落下，房间瞬间安静，话语在房间不断回响，也不断在朱凌云的脑海回响。朱凌云简直不敢相信自己的耳朵，好似晴天霹雳当头一击。这句话像寒冬2月里的火炭一般，令人顿觉周身热乎乎的。他从未听过这样的话，这样的誓言，今生今世非我不娶。朱凌云爱意荡漾，心道：“我也今生今世非君不嫁。”郡主，郡主！许久，直到听到翠翠的呼喊，朱凌云才回过神来。他发现自己失态了，急忙转移话题掩饰。“对了，萧公子可有收下我送去的银钱？”张翠翠摇摇头：“这倒没有，是不是我自作主张了？”朱凌云担忧道：“翠翠，我白日就在想，虽然我心意如此，可李潇若是误会，那该如何是好啊？”李潇当时作何反应？张翠翠嘻嘻笑道：“郡主安心，您的心意，萧公子收到了。萧公子也有心意呢。”闻言，朱凌云美眸微张。今日的夜晚格外宁静，窗外已经如墨染一般，天空月牙悬挂，繁星点点。朱凌云的心思也如同这夜色一样，变得宁静多了，再也没白日的忧虑。你说李潇也有心意，是何？朱凌云看向张翠翠问道。张翠翠并未直接拿出纸张，而是先说道：“白日里得知李潇公子非郡主不娶后，奴婢心情大好，也便提了此事，并将郡主您的信件给予公子。郡主猜猜李潇公子怎么说？”他反问道。朱凌云沉思片刻，猜道：“他没有收下银钱，也许是不在乎外界的流言蜚语了，是吗？”郡主猜错了。张翠翠嘻嘻道：“那李潇公子的话说出来真的挺有魄力的，让人刮目相看。”朱凌云道：“如何说？”张翠翠又学习我的姿态，压低嗓音：“我李潇这辈子非他不娶，在下虽是一介农夫，但绝不会是无能之辈，一定会在定亲之日做得漂漂亮亮的。”说完后，张翠翠笑道：“当时听了这话，我觉得李潇公子这人真不错，虽然一穷二白，但竟如此自信，太自信了。”朱凌云点点头。对了，张翠翠拿出纸张递了过去：“李潇公子担心拒绝你，怕你误会，回了你一首诗，说是你看了就明白他的心意了。”闻言，朱凌云连忙接过纸张，在桌前坐下，缓缓展开，生怕弄坏了。看到纸张的内容，他眼睛一亮，又是一首白话诗，哈哈哈！他的字怎么这么奇怪？看到歪歪扭扭的毛笔字，朱凌云扑哧一声笑了出来，心说等他回府，我定要好好教他写字才行。但是诗的内容，朱凌云很快就将身心全部沉入其中。致橡树，如果我爱你，绝不像攀援的凌霄花，借你的高枝炫耀自己。看到这，朱凌心整个人为之一怔，爱这个字让他感觉到周身暖烘烘的。如果我爱你，绝不像攀援的凌霄花，借你的高枝炫耀自己。朱凌云喃喃地将诗句念了出来。他在告诉我，如果他爱我，绝不会用我的地位炫耀自己，所以李潇才拒绝了我的银两。他是在告诉我，他不是为了燕王府的权势而来。朱凌云心中不由升起许多感动，接着往下看去，我如果爱你，绝不学痴情的鸟，为绿荫重复单调的歌曲，也不只向泉源常年送来清凉的慰藉，也不只向险峰增加你的高度，衬托你的威仪，甚至日光，甚至春雨。朱凌云的眼眸越来越大，他太震撼了，白话诗也能写得这么抒情的吗？不，这些都还不够，我必须是你近旁的一株木棉，作为树的形象和你站在一起，根紧握在地下，叶橡树在云里。朱凌云感受到了那炽烈而又火热的话语，是那样平凡却有力量，将我们比作橡树与木棉树，根和叶紧紧相连。每一阵风过，我们都相互质疑，但没有人听懂我们的言语。你有你的铜枝铁干，像刀，像剑，也像戟；我有我的红硕的花朵，像沉重的叹息，又像英勇的火炬。诗句中的情谊，仿佛现在的相处，双方相敬如宾，所作所为，生怕对方误会。他感受到对方似乎是走到自己的内心深处。铜枝铁干，正是这些年朱凌云给自己包裹的保护伞，不见任何人，不向任何人敞开心扉。这比喻也太生动了，如刀，如剑，如戟，而对方用木棉树开的红色花朵来证明自己的行为，用火炬点亮，融化那颗冰冻的心。我们分担寒潮、风雷、霹雳，我们共享雾霭、流岚、红泥，仿佛永远分离，却又终身相依。这才是伟大的爱情，坚贞就在这里。爱不仅爱你至高的理想，也爱你坚持的位置，足下的土地。一字一字，朱凌云拿着宣纸，反复将诗句看了几遍，直至他眼眸发红，灵魂深处都站立起来。他仿佛和李潇产生了共鸣，两人所有想说的一切、想的一切，都包含在这首诗当中。这首白话诗，朱凌云感觉他找到了对的人，找到了他心目的那个他。李潇写的诗词，跟朱凌云内心深处的想法不谋而合，产生共鸣。在这一刻，绽放爱的花火。
朱宁云这一夜睡得格外安心，睡梦中他咧嘴一笑，也不知道梦到了些什么。D. 朱宁云对你的好感加5，当前好感度80。D. 你与朱宁云互换诗句，传递心意，对方已经深深被你的才华折服，且在心中认定了你，获得甜蜜积分300分，触发50倍暴击，获得甜蜜积分15000分，当前积分25250。正在房间洗脚的我，突然就听到耳边传来一道悦耳的声音，我会心一笑，为爱人写诗，果然是最浪漫的事情。宁云，今晚应该能梦到我吧？翌日清晨，我睁开眼，从床上坐起，第一件事就是看系统商场。今日系统商城刷新物品，新相应卫生抽纸1包，消耗积分200；英雄牌钢笔1支，消耗积分500；软毛牙刷1对，消耗积分100。清空商城，我有些惊喜，不为别的，就为擦屁股这点事。这古代用的侧抽，着实让我吃了不少苦头。之前燕王府的草纸也比不上这抽纸，看来这玩意可以扔了。我默默把从王府茅房顺的草纸丢了。牙刷能和牙膏配上，钢笔还得等墨水，有些东西需要配套使用。这商城每次都单个刷出来，这不是玩我吗？收拾好东西，我骑马准备离开，便看到李雄志等在那。萧哥，您先走了，弟弟去哪里找您啊？我骑在马上道，去了北平城，到燕王府门前等着，让侍卫通报一声。这小子做事主动，我省心。好嘞，萧哥您慢走。吩咐完，我便策马而去。中午回到燕王府，侍卫热情地迎我进去。高旭今日在府内吗？侍卫道。旭王子一大早便出了门，还未回来。将马儿喂饱，等下我还要出趟门。好的，李萧公子，麻烦了。我朝住处走去，软饭硬吃的感觉还挺爽。我刚走，侍卫便去通报。不多时，我回来的消息就传开了。永安阁内，燕王妃徐妙云正与女儿闲聊，她欣慰地看着女儿主动拉自己的手，谈笑风生。女儿总算走出了阴影。母妃，你看，这是李萧公子所做的白话诗。朱宁云欣喜地拿出，在别云桥。徐妙云认真看了一遍，赞赏道：“真没想到，这李萧有如此才华。这诗句语言轻盈柔和，形式精巧圆熟。”听到母亲的高评价，朱宁云心中美滋滋的，幸福感徜徉心间。徐妙云欣慰笑道：“宁云，你3句话离不开李萧，你跟母亲说说，那李萧哪里讨得你喜欢，哪里好？”女儿不知。朱宁云脸红了。徐妙云轻轻抚摸女儿的手背，即便上面有伤痕也不嫌弃。咱们母女间有什么不能说的？李萧是我的女婿，母亲想多了解女婿一些，看看他是不是对你真的好。当然是真的。朱宁云脱口而出，旋即轻声道：“母妃，我能看出李萧对我的真情实意，他的确很好。那女儿说，您可不要笑话我。”朱宁云这才娓娓道来，李萧虽然读书不多，却喜好读书。令人惊讶的是，他的诗词天赋属实了得。第一次见面，女儿随意出题，便能说出“江山代有人才出，各领风骚数百年”这样的诗来。徐妙云佩服的点头。除此之外，武艺一途也是天分绝高，起初都不知如何拉开弓，几日练习的功夫便能上手，轻易射中30步开外靶子红心，这点我倒是知道。徐妙云道：“高旭早在我面前赞不绝口，李萧还会下厨，饭菜味道一绝，比咱们府内名厨还好上不少。这我倒是不知道。”徐妙云大为惊讶。朱宁云道：“母妃千真万确。”徐妙云笑着：“那有机会可要尝尝了。”他看着女儿，忍不住问道：“宁云，那李萧对你是真情实意，对吗？”这句话话里有话。母妃，您跟我来。朱宁云将母亲请到书房，从暗盒中小心翼翼取出一张宣纸。母妃，这是李萧写给女儿的，您看看。徐妙云看去，整个人都惊了，字迹歪扭，却有一首白话诗词，致橡树。如果我爱你，绝不像攀援的凌霄花，借你的高枝炫耀自己。我如果爱你。看到末尾，徐妙云被深深震撼，字里行间无不透露着浓浓爱意，没有那份真诚，根本做不出这样的诗句。良久，她慈爱地看着宁云，深舒一口气。宁云，母亲这次彻底放心了。徐妙云无比感慨，女儿总算度过了第2道劫难。其实她心底藏着一件心密往事，关于朱宁云的3道劫难。当年她生宁云时早产，因而命悬一线，她恳求姚广孝为女儿侧命，姚广孝破例告知宁云一生要经历3难，度过后必有天大福报，唯第一难有破解之法。从父母名中取一字，但同时会夺走那人一半福报。徐妙云力排众议，给女儿取名宁云，取了自己的云字。果然，女儿活了下来。她用自己一半福报换得了孩子的性命。如今，女儿显然度过了第2道劫难。徐妙云心中默念：宁云，希望你能顺利度过第3道劫难，为娘愿用一生的福报换取你的平安。徐妙云欣慰地离开永安阁。路上遇到丫鬟张翠翠，见过燕王妃。翠翠急急忙忙的，是有什么事情吗？是郡主让我留意公子动向。李萧刚才回府，我正要禀报郡主。哦，这2日李萧出了府，是去哪了？回王妃，李萧是去老家祭奠父母去了。去吧。徐妙云心中越发满意这孝顺的未来女婿，希望他们成亲后能同舟共济，度过宁云的第3道劫难。他回到主屋，路过书房，见朱棣愁眉苦脸，便走了进去。王爷，什么事情如此苦恼？的确是有些烦心事。朱棣摆摆手，不提也罢。他拉着徐妙云的手，对了，今日你去宁云呢，如何？徐妙云笑颜逐开，将事情一一告知。朱棣听完大喜，好啊，本王这一步棋算是走对了，实乃天赐良缘。他琢磨着，我看李萧武艺天赋极高，不如就安排他到张玉的麾下去磨练一番，当个武官，建功立业，我好请旨父王赐下爵位。不可。徐妙云立马否决，刀剑无眼，在战场上万一有什么损伤，女儿如何是好？我老朱家就没有孬种。朱棣正欲再说，却被妻子眼神对回。徐妙云没好气道：“他姓李，李萧的李，不是李世民的李啊。”对，夫人说的极是。朱棣连忙改口：“那就推举当个文官吧，只不过难免被朝廷那帮人诟病。”徐妙云道：“待成亲后再说吧。总之让女婿跟你去战场打仗，我绝不同意。”朱棣老实点头。
对了，王爷，你为何事发愁？朱棣想了想，索性说了：北平驻军10万，军粮数额巨大，去年秋北平多地欠收，军粮就有了缺口。我向父皇请旨运粮，可将这吉府也没有多余配额。父皇欲行开中之法补齐缺额，可今年朝中严库紧缺。大哥回旨的意思是让北平自行开中法，让我们北平自行开中之法。徐妙云微蹙眉，可我们北平之地的食盐产量只够自产自销，哪来多余的盐？问题就出在这里。朱棣道：不行，我得再书信一封给大哥求助。等等，徐妙云道：大哥已经赐下旨意了，他定然也有难处。夫人难道有好的法子？王爷，公招招婿不正是您的妙招吗？徐妙云婉婉一笑。朱棣一怔，旋即狂喜。对啊，我怎么没想到这呢？让盐运司公开收盐，也许能激发民间造盐的热潮。转念一想，他有担忧，可这来得及吗？徐妙云笑道：先试一试，不成再想想法子。王妃说的是，真是本王的贤内助啊。朱棣连忙起身朝门外走去。本王现在就去盐运司，让其发布告示。吃饱喝足了，该去盐场瞧一瞧了。我吃完饭，放下东西便出了门。下人已将马备好。萧公子，您的马谢了。我上马而去。属性提升后，学什么都快。1个半时辰后，我来到了盐矿山。山脚下的盐场已初具规模，砖瓦房建了一半，工具也摆齐了。朱高煦正忙碌指挥着。高煦，这几天辛苦你了，干得不错。我走过去拍了拍他的肩膀。姐夫，你来了。朱高煦惊喜道：这点小事不在话下，明日就能完工，后日便可开工。他奇怪道：姐夫，你好像高了一些。我确实2次发育了，现在身高近1.8米，高了吗？是你记错了吧，哈哈。我转移话题，一共花了多少银两了？朱高煦挠头，没多少，加起来不过50两不到，算50两，加上买矿山的50两，一共100两。我道：高煦，这100两算你入股，盐场的利润你分1成利。朱高煦哈哈一笑：姐夫你这就见外了，这100两算什么？谈钱伤感情，获利都归你，弟弟我不要，全当帮忙。100两对他确实不算什么，而且他觉得这造盐之事未必能成，1成利也没多少，不如卖个人情。不要，高煦，你确定不要1成利吗？我笑着问。真不要，姐夫，这不是弟弟应该的吗？那行，你啥时候反悔？随时可以说好。行，都听姐夫的。朱高煦不以为意。我视察了盐场，跟我想的差不多，几个砖瓦房组成流水线，粉碎、卤煮、过滤、煮盐、结晶，最重要的卤煮配方在我手上，这些都没问题。接下来就是招纳人手了。这里离大东村近，就去大东庄招人。我提议道：现在明朝农户身份不算卑微，农闲时外出找活是常事。我们找到里长，一个朴实的中年汉子，你就是这一片的里长？朱高煦问。对方一看朱高煦就不敢惹，躬身道：是，不知2位大人有何贵干？朱高煦直接问：你去别人家帮活，干1天活，赚几个钱？那汉子憨笑：乡里乡亲的，相互帮忙不收钱，管饭就成。朱高煦无语。我笑着开口：在下想问的是，你们去城里大户人家帮工，1天什么工钱？一般是50个钱，农忙得70个钱。我心中盘算，1两银子是1000钱，2两银子能雇1个人干1个月，预计需要50人，月成本100两，主要就是人工。我私下盘算过，这规模1个月能产5万斤盐，官盐定价2000银子1斤，私盐便宜但杀头。我这雪花白盐卖1两银子1斤不算贵吧？1月5万斤，就是5万两白银。我若是能直接卖盐就赚翻了。我心中吐槽，按官盐卖价1月也是1万两，但我不能这么算。朝廷卖盐收入大多归国库，我若私吞，朱元璋得砍我脑袋。朱棣也有制盐产业，也是卖给朝廷盐运司。我的1月5万斤白盐卖给盐运司，估计到手就1000两，扣人工100两，落袋900两。即便如此，1年也是万两收入，还能扩产。不对啊，我操哪门子的心？盐这种高利润是我能把握住的吗？还不是献给岳丈当聘礼的。我摇摇头，岳丈有了这笔收入，晋南就能快速推进，老婆早日成公主，我好多刷分。公主是100倍暴击。思绪回归，我看向里长，这样麻烦你跟村里家家户户跑一趟，知会一声，那边盐场招工，1天70个钱，朝9晚5，来长期干的，短期不要。里长惊呆了，长期1天70钱，这好事哪里找？他欣喜一阵才问，能干多久？我笑道，干1辈子都没问题。里长更喜了，大人您说的朝9晚5是啥意思？俺听不懂。一旁朱高煦也愣了，他也听不懂。朝9晚5，我一拍脑袋，搞错了，是40初上工，申时末下工，每天干4个时辰，管1顿饭。里长整个人呆住，每天只干4个时辰，还管饭，不会是骗俺们的吧？你看我们像骗人的人吗？朱高煦瞪他一眼，让你去就去，废话多。里长吓一跳，是，俺保证做好。我笑道，你知会一声，有需要的明天直接来矿场，我们也要把关，主要身体强壮的汉子，女人不要。好，俺这就去说。里长躬身走了。事情顺利办完后，我和朱高煦骑马回府。路上我问高煦啊，还需要问你要100两银子做前期工钱？朱高煦拍胸脯，没问题，等下就给你。那1成利真的给你留着？朱高煦道，不要，咱们自家人，谈钱伤感情，真不要。天蒙蒙黑时，李雄志赶到了燕王府，他被王府的气派吓到，但还是壮胆找到侍卫，说是李潇同村朋友来投靠。侍卫态度很好，告诉他李潇出了府还没回。李雄志打算在外等，侍卫竟拿了凳子让他坐等，这可把他震撼到了。等了半个时辰，他听到马蹄声，看到我和一个青年骑马过来。小志，我跟他打招呼，跳下马，萧哥，我来了。李雄志立马走来。李雄志，这是燕王次子，
高旭王子，我介绍道，高旭，这是我同村朋友，过来帮忙的，人挺机灵。朱高煦笑着颔首，见过旭王子。李雄志赶忙行礼，心中更震撼了，这就是王子。朱高煦笑道，姐夫的朋友，那就是我高旭的朋友，在北平有事，知会一声。是，旭王子。李雄志受宠若惊，旭王子能说这话，足见萧哥地位，他爽得头皮发麻。我丢了一枚金豆豆过去，小智，你今天去客栈投宿一晚，明日一早在府门前等着。好嘞，萧哥。李雄志欣喜接过金子，目送我们进府。许久，他才从震撼中回神。萧哥果然是人中之龙啊！好好跟着萧哥混，怕是用不了多久就能在北平买房，光宗耀祖了。我和朱高煦在府内走着，正说说笑笑，突然蹦出一个人影，大喊道：“我已经盯着你们好久了！好啊，你们干大事不带我，我要禀告父王，是朱高燧。”朱高煦大怒，一脚踢过去：“你他娘的小点声，找打！”朱高燧被踢翻，又倔强的爬起来：“二哥，你不带我去干大事，打死我也要告诉父王！”朱高煦威胁：“信不信我现在就打死你？”朱高燧脾气倔，朱高煦脾气更倔更火爆，两人扭打在一起，朱高燧不是对手，几下就被打得爬不起来。好了，别打了，都是兄弟，伤和气。我立马拉开两人，这样，高燧，你跟我们一起干，不过此事要保密。我看向朱高燧，朱高燧爬起来，昂头道：“我朱高燧嘴巴比墙还严实，绝不可能透露任何秘密。”朱高煦想了想，这倒是真的。那行，我道，明日带你去，主要工作是维护秩序。好。朱高燧咧嘴一笑，我回到住处，还是燕王府舒坦，下人备好了热水，泡热水澡太酸爽了。回想在村子时，洗澡真是奢侈，冬天1个月洗一次是常事，就算我讲究，也只能半个月洗一次。烧水要买木材，山里的木头不能随便砍，樵夫要上木头税，洗一次澡花费不少。我种1年田，1文钱没存下，光是生活就用尽了全部力气。要不是身体好，得个病看不起郎中，可能就没了。洗完澡，美睡了一觉。第二天一早，我起床洗漱，有了牙刷牙膏，总算在大明刷了第一个牙。咕噜咕噜，噗，口气清新了。我怕是这世界上第一个用牙膏牙刷刷牙的人吧。我边吃早饭边浏览积分商城，今日系统商城刷新物品，属性小礼包，消耗积分1000，马术精通熟练度，消耗积分500，海底捞火锅底料1个，消耗积分500，当前积分25250，清空商城，积分富裕，东西都不错，属性小礼包必买。马术精通很重要，火锅底料改善生活。定，属性小礼包自动使用成功，获得力量+1，马术精通熟练度自动使用成功，当前为初级马术，丹田一股暖流，力量增加，脑海里多了骑马的经验要领，肌肉记忆仿佛已骑了2年马。打开属性面板，宿主李潇，力量11，普通人平均值5，一流猛将30，敏捷8，普通人平均值5，一流猛将20，智力7，普通人平均值5。当前技能初级马术，初级剑术，不错，力量已经11了，迟早成猛将。我不想去打仗，但有实力防身也好，力量增加，身体气血抵抗力也变好了。吃完早膳，按惯例去演武场练习，得让别人觉得这是我辛苦练出来的，不是加点。最重要的是能让远处的朱宁云看到，他已经几日没见到我了。该想我了吧？我到演武场时，朱高煦已在跑圈，腿上绑着沙包，他练武绝对自律。早，高煦，姐夫早啊！我也开始跑圈。远方永安阁3楼，张翠翠看到我出现，连忙呼喊：“郡主来了！李潇来练武了。”翠翠，小点声。朱宁云小碎步走来，看到我，面色一喜，随后坐在窗边静静看着。好了半个时辰，我们停下。姐夫，你体力日渐变好，看来是府内伙食调节了气血，激发了潜力。朱高煦指兵器架，我把本事都传你，练练兵器吧，挑一样。好，我走向兵器架，最后挑了把剑。朱高煦略显惊讶，姐夫，你要练剑？我笑道，不行吗？剑多帅啊！朱高煦不以为然，剑不适合战场，真男人应该玩戟。他拿出戟挥舞，猎猎作响，十分威风。流星白羽腰间插，剑花秋莲光出匣。我补充道，你姐喜欢诗词，尤其喜欢李白。李白罕见的诗词便有40首。朱高煦用力点头，心中无比开心。他懂了，姐夫对姐姐是真爱，连选武器都是爱心的形状。我笑问高煦，你喜欢什么兵器？朱高煦道，我喜欢李世民和项羽，一个善用剑，一个善用戟，因此我只用弓箭和戟。我心中默然，造反，原来从小就有预兆了，那我可就没法教你了，我不会剑法。朱高煦又问道，真的不考虑练戟吗？我刚想说话，远处传来一道声音，我会剑法，我来教姐夫。来的是朱高燧，朱棣3个儿子，除了老大，另2个都从小习武。那行，就麻烦高燧教我好了。我笑道。朱高煦皱了皱眉，心中臭骂，老三这是来跟我抢好运的吧？谁不知道在李潇身边能得好处？看来最近父王常夸我赏我，这小子眼馋了。不过他也不好说什么。朱高燧很得意，从兵器架上拿了2把剑，示意我也拿剑。为何拿2把剑？我好奇道。朱高燧道，我这套剑法名为君子剑，是持双剑。君子剑。朱高燧点头，君子剑法出自刘备，属实厉害。原来是玄德兄传下来的剑法，但我不喜欢双剑，我不通武艺，还是先从1把剑开始练吧。也行，就这样。演武场3个人，2个舞剑，1个使戟。朱棣出府路过，看到这一幕，甚是欣慰。他以前也常晨练，如今事务繁忙疏忽了。这李潇和家人相处很融洽啊。朱棣心道，高煦和高燧将来都是战场好手。李潇虽练得晚，但天赋好，岂不是本王又多一得力干将？不对，夫人已严令禁止他上战场，还是作罢。他暗道可惜，扬长而去。永安阁楼上，朱宁云的目光始终停留在我身上。
好帅！他果然喜欢使剑的男子，剑飘逸灵动帅气，给女子无限遐想，加上诗词加持，魅力更甚。每个时代的女子都一样，后世篮球场打球的男生，就是比戴眼镜看书的更吸引人。当然，我使剑现在还笨拙，但情人眼里出西施，我现在做什么，他都觉好看。而且他在想，凭我的天资，怕是用不了多久就能使得一手好剑吧？郡主，好看吗？小翠，你又讨打了。晨练1个时辰结束，三人一同出府。府外，李雄志已在等候，他还不会骑马。商量后，朱高煦发话让朱高燧骑马带他。朱高燧心里100个不愿意，但二哥发话，他不敢不听。等4人来到矿场，这里已人满为患，乌压压一片，约100来号人，都是大东庄的青年。昨夜那陈里长一家家通知，大家得知有这等好事，一大早就来了，有的天没亮就等着，等了许久不见人，人群有些骚动。我说老陈，你该不是忽悠我们吧？主顾呢？对啊，主顾呢？这都快中午了，老陈可不兴骗人啊！村民们纷纷指责陈里长，陈里长急得满头大汗。突然，他看到远方下马的我们正朝这边走，仿佛看到救星来了，主顾来了。村民们朝所指方向看去，随后如潮水般涌来。站住！都给我站住！保持距离！不用我说。朱高煦大嗓门一吼，人群立刻止住。我笑着走出来，朗声道：“各位乡亲们，让大家久等了。陈里长的话都属实，感谢大家捧场，欢迎加入盐场工作，每天工钱70钱，包1顿午饭。第一批招工只要50人，年轻力壮者优先，短期工不要，要长期工我们会一一挑选。现在请大家按先来后到排好队，咱们一个一个来。”话音落下，老百姓个个露出喜色。是真的，大人，这是俺2个儿子。你看能不能？陈里长把儿子带过来，想开后门。你这事办得不错。我挥手道：“你去维护一下秩序，让他们排好队。”是是。陈里长领会意思，转身把2个儿子塞在最前面，随后指着一块空地对乡亲们大喊：“好了，乡亲们，来这里排队。”李雄志知道该自己发挥作用了，不用我交代，立马站到最前面挥手大喊：“来这里排队，竖着排，不准插队，插队直接剔除资格。”有人张罗，很快100多号人老老实实排好队。我开始选人，多大？25，有的是力气，能抗10米，能长期干吗？能。俺家6个兄弟，人多田不够种里。行，就你了，去那边站着。谢谢主顾。1个时辰后，工人挑选到末尾，只剩5、6个名额。后面的人开始骚动，凭什么？明明是我先来的，你怎么跑我前面去了？我天不亮就来的，你想干嘛？把你的位置让出来，凭什么让你？你敢打俺？你找死！敢打俺3哥，你活腻歪了，打他！你敢动俺大哥，别以为就你家兄弟多，别看一个村子，打起来是真打，毕竟真金白银，没选上就错过机会，谁也不愿吃亏。50个名额已选45个，剩下5个，排在后面的人眼看名额不多，就想插队，前面的人也不让，因为是一个村，不少人都是兄弟伙。2个人一打起来，就是兄弟跟兄弟干仗，7、8个人扭打在一起，差点动锄头，场面有些失控。矿场还没开工就打死人可不行，我赶忙使眼色，该朱高煦出马了。朱高煦刚想动，没成想朱高燧当先冲在前面，你们干什么？给老子住手！朱高燧跑过去，一脚一个，连续踢翻几人。别看他年龄小，但他是朱棣儿子，吃得好，练过武，几下就打翻几人。是他想插队，俺才打他的。一个青年爬起来解释，胡扯，明明是俺先来的，排队时你小子混到前面去了。另一人不服大喊，别给老子扯犊子！还有你，都给老子滚蛋！朱高燧不听解释，直接点了几个人。你年纪轻轻，说话要讲道理啊！年纪轻轻就自称老子，俺都能生出你了。是啊，就算是主顾的人也要讲理，一听要走人。那几人急了，朱高燧脸色一冷，让你们滚蛋，没听明白吗？被指着鼻子骂，那几人丢面子，其中一个耍横，我们要是不走，你能拿我们怎么办？狂妄！朱高燧大声呵斥，旋即枪的一声抽出腰间双剑，用剑指着那人脑门。你知道老子是谁吗？再敢说一句，老子让你人头落地！朱高燧很不爽，自己说的话，这些平民还敢犟嘴？宝剑寒光凛冽，谁也不敢赌这剑会不会砍下来。而且那少年双剑显然是上等金铁打的好货，一看就是权贵子弟，谁敢惹？算了算了，走吧，走了，惹不起躲得起。那几人讪讪离去，老百姓窝里横，碰到厉害人物就软了。朱高燧锦衣华服，百姓哪敢惹？得罪权贵家破人亡的事不是没有。事情平息，朱高燧哼了一声，满意的回到我身边。他感觉自己有用，没白来。谁再敢闹事，别说我们不讲情面，老老实实排队。这时李雄志也走出来吆喝，这小子机灵，知道大人物不常来，自己要长期管理，趁机借势树威。我看在眼里，觉得李雄志靠谱。果然，村民将他当成雇主一边的人，老实多了。不多时，50人招满，没轮上的村民一脸失落。我走出来大声道：“今日招工结束，没轮上的不用灰心，马上会有第2批招工。”安抚后，村民们离去，期待下次招到人后，我让李雄志将这些人登记入册，按工种分配到制盐各环节，分出3人负责伙食，接着开始培训，工具齐全，采矿石、粉碎、煮盐、结晶等工具都有，直接现场培训。我把流程给了李雄志一份，让他在一旁学会所有步骤，好在都不难。李雄志有流程图，现场经历一遍，学得差不多。当然，最关键的卤水配方还在我手里。肖哥，以前真没看出来您还有这本事啊！弟弟我真是有眼不识泰山。李雄志彻底佩服了，这方法像那么回事。朱高煦得意笑道：“姐夫天纵奇才，岂是凡夫俗子能随意看透的？也亏我慧眼识珠，才能看清姐夫这般人才。”朱高燧也道：“二哥说的对，二哥慧眼如炬，我忙活一整天，
培训的差不多了，个别不懂的，李雄志有流程图也能教。工匠的厂房也建好了，我让工匠明日继续建些居住房给李雄志住，后续会给他配护卫，长期监工，防止偷盗。弄完一切已是深夜，我安排李雄志去陈里长家借宿几晚，解决住宿。明日开工，夜已深，我、朱高煦、朱高燧三人懒得回府，商量后在附近县城找了家酒家投宿，点了一壶酒几个好菜，吃喝后各自回房睡觉。朱高燧特别兴奋，第一次在外过夜，不觉得条件差，反而有意思。转眼第二日，三人回到矿场。矿场正式开工，制作盐的第一步是采矿。我安排了20个采矿工，詹大头。我来时发现，采矿工听令开始采矿，但其他步骤的人闲着，流水线卡在最前头，后面的人在摸鱼。付了工钱，能让人闲着吗？小智，你过来。我招手吩咐，后面那些人虽定了岗，但临时可调配。现在让其他人帮忙采矿，差不多10各自回岗。你是负责人，现场情况要灵活些，别太呆板。李雄志第一次做管理，我不介意培养他。肖哥说的是，我现在就去办。李雄志应声去吩咐。接下来，我带朱高煦和朱高燧去卤水房。高煦，你昨晚不是问我为何不怕别人学去制盐法吗？我笑道，其实最关键一步就是这特制卤水配方，用来分离杂质，其他步骤学了也制不出盐。一听这话，朱高煦明白了，原来如此。最关键的配方还在咱们手里，我就放心了。朱高煦大笑，还是姐夫高。听到这秘密，朱高燧有种进了核心圈的感觉。他盯着卤水冷笑道：“这秘密除了我们3人，谁要知道了？”他用手在脖子上一划，意思杀人灭口。我怎么感觉这货这么阴险？半个时辰后，3人弄好卤水，够第一批盐用。我跟李雄志吩咐后，便打道回府。按时间，第一批盐做出来要3、4天。这边理顺了，不用干耗着，需要回燕王府和郡主老婆亲密，刷分。就这样，3人骑马离开矿场。大东庄张家大院，卖矿山的张茂金自然也听到了动静。家主，听说矿场开工了，村里不少村民去务工。一个黑衣青年汇报，是他小儿子。张茂金捋着山羊胡不屑笑道：“一群纨绔子弟胡闹罢了，理会他们干嘛？”黑衣青年担忧：“你说那盐矿山会不会真弄出盐来？那咱不就亏大了？你脑子被驴踢了？”张茂金拿拐杖蹬几下，骂道：“那块地是前朝留下的，要能弄出盐，朝廷会留给咱。说话不动脑子。”黑衣青年尴尬笑：“爹，我这不是担心吗？您这样说，儿子就放心了。那块破地一点用没有，木头没一根，也种不了粮。”张茂金得意一笑：“要不是你爹高明，也卖不了50两，白白捡来50两，哪有这么好的事？”黑衣青年应和：“是啊，矿山那群傻子，亏50两不说，还请50个村民干活，不亏的裤衩都没得穿。”张茂金语重心长，所以阿老六，凡事多动脑子，不懂的事不掺和，就不会亏钱。没这份心思，怎么守得住祖业？是，爹教训的是。这时屋里又走进一个中年人，是张家老二。二哥，你好像有心事。老六问。今天的确有些怪事。老二说完，看向张茂金，爹，你说这事怪不怪？张茂金道：什么怪事？直说。老二点头。今日我去县衙办事，发现县衙告示栏贴了一张告示，上面写着北平府境内公开招纳盐户，只要能造出盐，就直接颁发盐户许可证，而且收盐价格比以往涨了3成。话音落下，张茂金和小儿子都皱起眉。老二接着道：怪就怪在这里，咱们家盐山刚卖，朝廷告示就下来了。紧接着那边盐场也开工，衔接太好了。你说那买矿山的小子，该不会有什么门路？张茂金皱眉，能有什么门路？瞎猫碰死耗子罢了。那盐矿山能造出盐，我这辈子饭白吃了。同时他心里犯嘀咕，毕竟是活60年的老狐狸，多少有些奇怪。他招手，老六，你暗中跟村里去盐场干活的村民私下打听打听。张家老六点头，爹放心，儿子知道了。我再次回到燕王府，已是下午，府内有些改变，挺喜庆，处处张灯结彩，挂红灯笼。一打听才知道，明日是上元节，已经正月15了，离正月24定亲只剩9日。加快进度的话，应该能在定亲前把盐矿山弄好，给岳父当聘礼。回到住处，我有些乏，躺在床上盘算。对了，今日办事匆忙，积分商城还没看，我突然想到，今日系统商城刷新物品，精装费列罗巧克力1盒，消耗积分1500分，人血白蛋白树叶1小瓶，能大幅改善身体抵抗力，延年益寿，消耗积分5000分，54寸华为智能电视机1台，内含1000万片源，消耗积分8万分，当前积分23250分。我去，今天运气真好，连电视机都刷出来了。看到物品，我望洋兴叹，可惜我买不起啊。说实话，我挺想要这台电视机，古代娱乐活动实在少，有台电视机，看看电影、电视剧、动漫，喝着可乐，岂不是太爽？不过积分不够，只能等下次了。看来积分还是太少，购买巧克力和人血白蛋白。我犹豫一番，还是买了前2样。嘟。这时门外传来敲门声，一名下人禀报：萧先生，门外张翠翠说要见您。闻言，我赶忙从床上跳下来。看来几日没与宁云见面，对方也有点想我了。虽然不是故意欲擒故纵，但显然这一招效果还蛮明显。翠翠，你怎么来了？我将张翠翠迎进屋，其他下人识趣的走开。萧公子，你这几日老不在府中，也找不到你人，干啥去了？张翠翠笑着问。保密。我神秘一笑，然后小声问道：私下问问，这几日我不在，郡主有没有念叨我？张翠翠收了金子，又认可我这姑爷，转眼就把郡主卖了。她小声道：可别说是我说的。我笑着点头，绝对不说是你说的。张翠翠这才安心道：你这几日不在，郡主茶不思饭不香。虽然她不说，但翠翠知道，她肯定念着你。我心里何尝不是念着她呢？我喃喃道，心中暖烘烘的。我绝不玩渣男套路，何况宁云心里敏感，我早打算要一辈子对她好，不让她受委屈。萧公子，这是郡主亲自为你做的。
张翠翠将香囊拿出来，好漂亮。我接过香囊，香囊精致，上面绣着湖泊、桥和凉亭中两人的背影，正是我念诵再别云桥的场景，满满的都是心意。我感觉有一涌甜蜜之泉在心中徜徉，是爱情的味道，甜入心扉。你回去告诉郡主，这礼物我太喜欢了。我将香囊挂在腰间，同时心中懊恼，自己似乎没准备礼物。对了，刚才有盒巧克力，翠翠，其实我早也给郡主准备了礼物。你稍等，我起身回房，从仓库提取出巧克力，再次走出，将巧克力递给张翠翠。这盒费列罗巧克力是爱心形状，黑木外盒玻璃盖，里面是一颗颗金纸包裹的圆形巧克力。这是何物？张翠翠惊呆了，完全不认识。这是巧克力，一种糖果，用来吃的。我解释道。巧克力？张翠翠更糊涂了。糖果是跟红糖一样吗？没错，就是糖，能吃的。我叮嘱。记住，拿回去让郡主打开吃掉，不能放久了，会坏掉。张翠翠点头，小心翼翼拿着巧克力起身。那萧公子，翠翠先回永安阁了，慢些走。我又补充，记住啊，别留太久会坏掉，要吃掉。永安阁，朱凌云远远看到翠翠回来，将她迎进来问道：香囊，萧公子收了吗？张翠翠道：收了，他太喜欢了，说这些日子心里都想着你呢，还送来了礼物。听到对方收了香囊，朱凌云心里甜滋滋的。礼物？他注意到翠翠手中包装精美的东西，这是巧克力。张翠翠小心将巧克力放在桌上。巧克力是什么？朱凌云问。我也不知道。张翠翠皱眉，说是一种糖果。萧公子还万般叮嘱，说一定要吃掉，别留太久，会坏。糖果？朱凌云原本舍不得破坏这么好看的东西，但听到李潇说一定要吃掉，便尝试打开盒子，里面是一颗颗金灿灿的东西。朱凌云拿起一颗，拨开包装纸，映入眼帘的是一颗黑不溜秋的圆形物件，类似丹药。这玩意能吃吗？不会有毒吧？郡主你……张翠翠惊呆了，因为郡主想都没想就咬了一口。朱凌云却露出欣喜之色，整个人怔住了。这样的巧克力对古人简直是降维打击。明朝的糖极为贵重，即便是糖霜，甜味也相差好几个档次，更别说巧克力了。一股极为香浓醇厚的芳香在口腔弥漫，超甜的，甜入心扉，回味无穷，好好吃，好甜。朱凌云不由说道。巧克力在大脑中释放复合胺，他的心情无比愉悦。翠翠，你也快尝尝，这世上没有比这更甜的东西了。因为巧克力太好吃，朱凌云很想和翠翠一同分享快乐。有这么夸张吗？张翠翠将信将疑的拿起一颗尝了，尝了一口后，她眼睛都亮了。这也太好吃了吧！没骗你吧？朱凌云嘻嘻笑着，感觉太幸福了。李潇总能给她惊喜。郡主，奴婢还想再给你一颗吧。朱凌云不是小气人，又给张翠翠一颗，自己又捻起一颗品尝。女人的幸福有时很简单，一颗糖果就能让他们回味许久。两人默默又吃完一颗巧克力。张翠翠还想吃，但懂得分寸，没再开口。朱凌云也想再吃，但舍不得，一共才10颗，已吃4颗，还是留着慢慢吃吧。还要给母妃和大哥尝尝。今夜不知是巧克力缓解压力的缘故，还是李潇心意的缘故，朱凌云睡得格外香甜。另一边，我抱着香囊，闻着淡淡清香，幸福进入梦乡。D，朱凌云对你的好感加2，当前好感度82。D，你与朱凌云第一次互换礼物，双方都感受到爱意，十分甜蜜，获得甜蜜积分200分，触发50倍暴击，获得甜蜜积分10000分，当前积分26750分。睡梦中的我咧嘴笑了起来。翌日，朱凌云起床，神清气爽，还能回味昨晚的甜味，不是梦，一切都是真实。他安心又甜蜜的抿嘴一笑。这时张翠翠走来禀报，郡主，李潇来了，说今天是上元节，特意为您煮了元宵送来。他说他没有亲人，上元节想跟您一同吃元宵，感受节日氛围。朱凌云顿时脸红，虽然上次一同用膳，但这次李潇要来永安阁内一同用膳，他心中如小鹿乱撞。在古代还未定亲，女子闺房岂能说进就进，传出去羞死人了。可李潇又如此可怜，上元节是团圆的日子，他却举目无亲，只要不进入闺房，应当没事吧？朱凌云涉世未深，看不出这是套路说辞，最终善良的他咬了咬牙，轻声道：让他进来吧。张翠翠点头，好，我去将他带进来。等等，朱凌云急忙去衣帽间，等1刻钟，我梳妆打扮一番。张翠翠捂嘴一笑，好，我的好郡主。永安阁外，翠翠传话后，我安心等待。今日运气格外好，早上一起来，我发现自己多了1万积分，是昨晚互送礼物所得。打开商城，发现今日刷新物品都与上元节有关。今日系统商城刷新物品：思念牌花仙子系列桂花汤圆500克，消耗积分200分；祥云状手提灯笼1对，带绚丽 LED 灯光，消耗积分500分；万里江山图烟花10888法，可编辑4个字呈现在落幕烟花画面上，消耗积分5000分。看到这些，我喜不胜喜，当场清空商城，打算给心上人过一次难以忘怀的上元节。1刻钟后，张翠翠走下来挥手，进来吧，郡主在2楼等你。好嘞，我提着食盒朝2楼走去。张翠翠嘻嘻一笑，刚准备关门，燕王妃也提着食盒走了过来。见过王妃，她赶忙躬身。徐妙云道：今日上元节，本妃做了一些元宵过来，郡主可有起来？一听这话，张翠翠整个人都不好了。以往元宵节郡主也不见人，但今日心情转好，见王妃多了些。王妃来得太巧，跟萧公子碰上了。郡主她……张翠翠支支吾吾，郡主怎么了？徐妙云问。张翠翠还是不敢说，恐怕李潇已经进去了吧。徐妙云绝世聪明，见丫鬟支支吾吾便猜出来了。这李潇倒是上心，赶得早不如赶得巧。
所幸今日也见见未来女婿。郡主在几楼？二楼。王妃，我去让郡主准备一下。不用了，我直接过去吧。徐妙云笑了笑，提着食盒走进去。是。王妃。张翠翠闭上了眼睛。郡主啊，自求多福吧。宁云，元宵节快乐。我来到2楼，落落大方的将食盒放在桌面，用一首词当开场白：东风夜放花千树，更吹落，星如雨，宝马雕车香满路。这首词写的就是上元节的景象。朱凌云显然精心打扮了一番，恰到好处的服饰，素雅中带着尊贵，将妙曼身材完美衬托。她坐在桌前微微一笑，示意我坐下，旋即开口。声音清灵动听，凤箫声动，玉壶光转，一夜鱼龙舞，蛾儿雪柳黄金缕，笑语盈盈暗香曲，有些像夫唱妇随。我正准备说最后一句，突然楼梯间传来一道女子声音，也极是好听。众里寻他千百度，蓦然回首，那人却在灯火阑珊处。待诗句念完，身影徐徐浮现，正是徐妙云，手中端着食盒道：今日上元节，母妃特地给你带来元宵，共同用膳。这位是？朱凌云像做亏心事被发现，紧张站起。母妃，我屁股像做到炭火，刚接触凳子立马弹起，惊讶看着眼前衣着华贵的女子，这是丈母娘。我顿时陷入尴尬，这妖巧吗？自己送元宵，燕王妃也来送元宵。母妃，朱凌云慌乱介绍，这位是李萧公子。又看向我，萧公子，这是我的母妃燕王妃，草名李萧，见过燕王妃。我连忙抱拳躬身一礼。事发突然，我尽量保持镇定。徐妙云微微颔首，走过来将食盒放桌上，随后坐下。他看向我，你就是李萧，正是草民。近日来，凌云心情开朗了许多，多亏了你。说起来，本妃还要谢谢你，感谢不敢当。这些日子承蒙王府款待，要说感谢，李萧应该感谢王妃。我真诚道，李萧身份低微，承蒙不弃，王府不计身份招许，我才能遇到一生想要相依托付之人。郡主性情温良，端庄淑瑞，通古博今，乃少见其女子，无不吸引着我。李萧家境贫寒，身无长物，唯有以真诚待之。今日既然见到王妃，李萧在此立言，愿以一生常伴郡主左右，无论贫穷贵贱，生死相依，不离不弃。行到水穷，坐看云起。我知道燕王妃想暗中考验，真诚是必杀技，我没什么资本，索性直接放大招，用真情实意打动丈母娘，也让宁云听到。果不其然，徐妙云眼眸深处闪烁惊喜，这个女婿神情全是真诚，透着对女儿的爱意。一旁的朱宁云何尝不是？她听到我在母亲面前发誓，说的肺腑之言，这种感觉比直接跟她说强上100倍1000倍。朱宁云对你的好感加5，当前好感度87。看来你对宁云的确真情实意。徐妙云笑着挥手，一同坐下吧。今日是上元节，听说你家中仅你一人，以后把这里当家。谢燕王妃。我依礼，缓缓坐下，三人围桌而坐，无人言语，气氛略显尴尬。徐妙云一指桌面食盒，咱们先吃元宵吧。是，母妃。朱凌云看向桌面，愣住了，摆着2个食盒，一份是我的，一份是母妃的，该吃哪一份？没等朱凌云犹豫，我已伸出手，宁云，我来盛吧。我直接略过自己那盒，将燕王妃那盒打开，里面是煮好的元宵，我盛了3碗，先递给燕王妃，随后是宁云，最后自己面前放1碗。徐妙云一直在打量我，这孩子挺机灵，心思细腻，并不是不通人情世故的呆子，倒是和宁云这样善良、心思纯洁的人能够互补。吃吧，不然待会凉了可不好吃。徐妙云知道自己不动筷，他们也不会开动，便率先吃起来。好吃。我一边夸赞一边大快朵颐。喜欢吃就多吃些，还有许多。徐妙云笑道，见氛围融洽。朱凌云很欣喜，母妃，您的手艺还是那么好，有啥好吃的，我也来尝尝。正在3人吃元宵之际，一道声音传来，原来是朱高煦找我没找到，便找到了这里。母妃您也在这啊？一上楼，朱高煦微微一愣，随后也坐下。徐妙云挥手，今日元宵节，一同坐下吃吧。朱高煦坐下，元宵我尝尝，都是自家人。他不客气，自己动手。不过他盛的元宵是从我带来的食盒取出的，不知者不怪。朱高煦不知其中猫腻，当他将元宵送入口中，整个人猛地站起来。他还是第一次吃到这么好吃的汤圆。我带来的汤圆来自后世，经过几百年改良的糯米粉，软糯可口，绝非现在可比。馅料中有桂花豆沙，还掺了白糖，这也太好吃了。我还是第一次吃到如此好吃的元宵。大哥要是吃到这种元宵，怕是又要胖了。朱高煦不可置信又坐下，把一整碗吃了，其他人则呆呆看着他。随后他又看向桌面，想再盛1碗，这还有一份元宵呢。朱高煦心想，也许这份更好吃。他又盛了1碗，尝了一口，吃的刚好是徐妙云亲手做的那份，这份就不太行，跟刚才那份元宵差远了，没得比。朱高煦咂巴嘴摇头，话音落下，整个屋子都沉默了。徐妙云脸色不太好看，你们愣着干嘛？吃啊，吃这份，这份好吃。朱高煦不客气，将刚盛的那碗推在一旁，重新盛了我的那份吃起来。就是这个味，还是这个元宵好吃。朱高煦满意点头。徐妙云、朱凌云和我都不知该说什么好，食不言寝不语，刚好形容现在场面。朱凌云和我低着头默默吃元宵，徐妙云静静看着自己这孝顺儿子。高煦啊，在你母妃，帮母妃也盛1碗。徐妙云听女儿说李萧有些厨艺，可元宵做法固定，再好吃能好吃到哪里？而且朱高煦对吃食不太感兴趣，一门心思在武艺和打仗上，他反应太反常了些。好嘞，母妃。朱高煦不明所以，又盛了1碗递给燕王妃。徐妙云接过来，轻轻尝了一口，旋即眼睛亮起来，差异很大。我的这碗汤圆软糯的不像话，入口即化，香浓的桂花和芝麻香味在口腔绽放，最后是甜入心扉的甜味。徐妙云本就喜欢甜食，常常品尝糕点，可这么甜的元宵超出了她的认知，这甜味从何而来？她抬头瞧我一眼，
心说这孩子还真是个奇人。母妃您的手艺见长啊，以后母妃可要多给孩儿尝尝您包的元宵。朱高煦还以为这是燕王妃做的，徐妙云不生气，笑道：“这可不是母妃做的，这是李潇做的啊。”朱高煦一愣，看向另外一份，那这份是？这份才是母妃亲手做的。徐妙云饶有兴致看着朱高煦，啊这……朱高煦呆了，自己这不是当面责备母妃吗？他眼咕噜一转，急忙改口：“其实吧，这份有些太甜了，有些腻，仔细回味，还是母妃这份更可口。”说着，他不动声色将刚才束之高阁的那碗拿回来，低头吃汤圆。好了，别装了。徐妙云哭笑不得，李潇这份的确比母妃做的好吃。他看向我，李潇，这些厨艺是你从何学来？这次徐妙云真的相信我厨艺高超了。王妃过誉了，我急忙谦虚，这些是在下自己琢磨的。徐妙云问，可否告知这其中高度的甜味从何而来？我微微一愣，好家伙，碰上钉子了。这问题不好回答。甜味出自白糖，这是工业化产物，我无法在明朝弄出来。不对，我有系统。既然丈母娘问了，只能如实回答。我拱手道：“回王妃，这汤圆里放了白糖，所以甜度高。”徐妙云道：“白糖粉，可白糖粉也没这么甜，并非白糖粉，而是白糖。”我解释道：“白糖粉是从红糖熬制的，而白糖是另外一种糖。”燕王妃愈发感兴趣，这白糖你从何而得？我道：“回王妃，这是李潇私下自己研究出来的，主要是从甘蔗和甜菜中提取。”听到这，徐妙云不敢置信：“你自己研究出来的？那可不。”朱高煦大笑：“姐夫真是神通广大，别说糖了，还能提出。”他突然意识到盐的事情要保密，赶忙住口，改口道：“姐夫兴趣爱好广泛，对许多事情都有涉猎。”朱高煦张口就来，连称谓都忘记改了，让徐妙云眉头微皱，一旁的朱宁云更是羞愧难当。徐妙云没追究，而是看向我，更惊讶了：“李潇，你又给本妃惊喜了。你倒是有鲁班之风，惭愧，惭愧啊！瞎琢磨的。”我略显尴尬，你这白糖可能批量生产？徐妙云惊喜问：“若能批量生产，便是门大生意。系统还没刷出来这样的东西，我不敢答应。”忙拱手道：“惭愧，目前只能少量制作，无法批量生产。若有成果了，我必定第一时间告知王妃。”好，如此甚好。徐妙云欣喜点头，今天真是收获惊喜，大师所言果然不假，李潇的确是能给燕王府带来好运的人。咳，徐妙云突然咳嗽起来，可能因为太过高兴扯动气管，令他咳嗽不止。母妃，朱宁云忙过去轻拍母亲后背，良久，徐妙云才止住咳嗽。他看向我叹气道：“老毛病，见笑了，给丈母娘献殷勤的机会到了。”我关切问：“王妃，不知你这咳嗽从何时起？可否详细讲讲？”一听这话，朱高煦眼睛瞪得溜圆，难道我这姐夫还能看病？离谱！朱宁云忧心忡忡，一边轻抚母亲后背，一边代替回道：“萧公子，母妃自从金陵来到北平，就犯下这毛病了，每天寒就会咳嗽不止，看了许多大夫也不见好。”闻言，我思绪流转，历史上徐皇后是病逝的，具体没记载。现在看来，应该是因为改变居住环境，冷气入肺，得了肺炎。当然，我不敢确定，我不是大夫，但我这里有阿莫西林，吃一吃说不定能治好。就算不是肺炎，治不好也没什么坏处。王妃，您体内可能是有些炎症。说着，我从身上摸出一药品，这是治疗炎症的药物，说不定能让病情好转。话音落下，满桌人都惊讶住了。这李潇还懂医术，我在怀中摸索了半天才摸出来药来，主要是药盒和包装不好解释来源。我将阿莫西林的包装拆了，放在一小瓷瓶中。徐妙云将信将疑接过小瓷瓶，问道：“李潇，你还懂医术？”我谦虚道：“略懂。”接着叮嘱：“每日早晚一次，每次一粒，就水吞服，连续5日。”朱高煦惊讶道：“姐夫，你还会些什么？都说出来吧。”我尴尬笑道：“就这些了。”朱高煦道：“弟弟读书少，你可别骗我，我真没了。”行吧。朱高煦点头，随后道：“元宵也吃了，走，姐夫，咱们去演武场走一走，消消食，然后再练练。”我正愁没借口离开，赶忙道：“也行。”说完，看向王妃和宁云。燕王妃笑道：“去吧，用完膳先走走，别着急运动。”知道了，母妃。朱高煦笑着起身拉我走，我赶忙躬身一礼：“那王妃。”李潇先行告退。徐妙云微微颔首，我跟着朱高煦一溜烟走了。出了永安阁，总算松了口气。姐夫啊，你现在越来越神秘莫测了。朱高煦一边走一边说：“可不要让大哥知道你有这手艺啊，不然他准天天去你那蹭饭。大哥是高翅柿子吧？说来听听。”大哥啊，大哥他最爱吃。那宁云呢？能跟我说说他小时候的事情吗？那我可要给你说道了。宁云从小跟我。就这样，两人在演武场走路消食，谈论王府之事。我对燕王府和朱宁云的了解也越来越多。永安阁内，待2个男人走后，徐妙云打量着手中瓷瓶，将里面东西倒出来，是一些小药丸，椭圆形，外皮白蓝相间，这药形状好生奇怪。他又见到了没见过的东西。母妃，李潇公子送的东西都很奇特。朱宁云起身将昨日我送的费列罗巧克力拿出来，剥开一颗，笑道：“母妃，你猜猜看，这是何物？”徐妙云盯着这黑色圆球皱眉：“这才是药丸吧？不过这药丸也太大了，一口吞得下吗？”朱宁云扑哧一笑：“母妃猜错了，这是糖果，是用来吃的。母妃，您尝尝。”吃时，徐妙云略显惊讶，随后接过来尝了一口，浓郁的咖啡豆香味在口腔绽放，入口即化，软糯纯甜，这也太好吃了吧！徐妙云喜欢吃甜食，但这甜食给她的震撼无以复加。母妃，您喜欢吃，都给您，这是李潇送你的吧？朱宁云点头，还是你自己留着吃吧。母妃怎么好意思呢？徐妙云回味道：“这李潇还真是奇人啊。”他看着手中小瓷瓶，心道这是未来女婿的心意，试一试也未尝不可。徐妙云又看向女儿，欣慰道：“宁云，今日一见，母妃为你感到高兴，把你交给他，我很放心。这李潇母妃很满意，而且他很爱你。”一听这话，朱宁云眼眸闪烁，激动问：“母妃，真的吗？”
母妃是过来人。徐妙云亲昵握着女儿的手，眼神是不会骗人的。在她眼里，我看到了满是对你的爱。她所做的一切，乃至给母亲这药丸治病，也都是令你能够开心。母妃不知为何，朱宁云眼眶泛红，流出眼泪。她依偎在母亲怀里，感觉太幸福。母妃，您说这是不是做梦？我好怕梦醒了，一切还是原来的模样。我好怕，孩子，这不是梦，都是真的。燕王妃心疼地抚摸女儿，你上辈子做了许多善事，这都是上辈子修来的福缘，好好珍惜。朱宁云用力点头。对了，不久后你便要嫁为人妇，你这些年极少与人交流，母妃也要教你一些为妻之道。朱宁云静静听着，母妃每说一条，她都牢牢记在心中。演武场，我和朱高煦走了许久，期间朱高燧也跟来，三人一同练武，大汗淋漓。我突然问：对了，高煦，上元节这北平的晚上应该很热闹吧？朱高煦笑道：可不，那可是相当热闹。我本就打算给朱宁云一个难忘的上元节，便问：说来听听。北平的上元节热闹非凡。朱高煦侃侃而谈。上元节白日里，城墙向百姓开放，大家结伴在城墙走一走，姐妹元宵结伴游，金无不尽登城头，走出深闺去百病，胜到岳阳万丈楼。说的正是上城头去百病。晚上就更热闹了。上元节晚上没有宵禁，赏花灯、猜灯谜、耍龙灯、高跷、秧歌、耍坛子、耍狮子、放灯、眼花缭乱，还有打铁花和绚丽的烟花。最有意思的就数猜灯谜了，还有诗会。届时城中许多才子才女汇聚。一旁的朱高燧道：是啊，你每次都盯着才女看，可惜二哥你猜不来灯谜，没人看你。朱高煦瞪他，要你多嘴。朱高煦叹气：哎，可惜了，每次这样的节日，姐姐都不会出来热闹，总是待在家形单影只。朱高燧也叹气：我提议，不如今日我们一同出去游玩，就去你说的城墙。朱高煦眼睛一瞪：你是说带上大姐？我点头。对，你姐肯定也想出去，只是她有所顾忌，我们要让她彻底开心，便要去见见外面的世界，而不是总待在家中。好，我第一个赞成。朱高煦兴奋道：我第二个赞成。朱高燧附和，可是朱高煦担忧，大姐估计不会同意。我有个计划。我蹲下招招手，另外二人也蹲下，三人围成一圈，你们听我的吩咐行事。今日给你们大姐过一个终生难忘的上元节，我们先这样，然后那样。很快，我将计划全盘托出，两人纷纷点头同意。我将他们带到住处，从房间搬出一个大家伙交给朱高煦，让他安排人提前布置。这是什么？朱高煦看着眼前大纸盒子，好奇。这是烟花，绝对是最炫的烟花，最后的落幕，放给你姐看的。我解释，烟花哪里来的？我做的。朱高煦大惊，姐夫还说你没有其他才能吗？连烟花都会做了。我尴尬一笑，旁门左道，不值一提。低调。明朝是有烟花的，而我这烟花名为万里江山图，10888法。说是最炫的烟花也不为过。最特别的是，在烟花最后一幕能编辑4个字，我想也没想设置为我爱宁云。我已经能脑补到，当宁云看到漫天绚丽花火呈现字幕的浪漫一幕，感动到哭，依偎在我怀里的画面。想着想着，我嘴角上扬。姐夫，你偷笑什么？我笑了吗？笑了。少废话，干活！一切准备就绪后，开始行动。朱高煦听从指令，率先去了永安阁，发现母妃不在后，便安心邀请姐姐去骑马。理由是今日元宵节，骑马踏青，踏走霉运。地点在自家演武场，可我不会骑马呀。朱宁云本想拒绝，可挨不过朱高煦哀求，便还是去了。来到演武场，朱宁云看到我就知道是弟弟主意，不过他现在已经心悦于我，有些小窃喜。朱宁云轻声说：萧公子，我不会骑马。我笑着将马牵过来，深施一礼，伸出右手，你坐着就好，我牵着你走，驱除霉运，今年一年都有好运。在外面不能驳了夫君的面子，这是母妃教导我的。这句话让朱宁云自己给自己下了台阶，他鼓起勇气伸出左手搭在我手上，脸发烫，有些害羞，不过好在有白纱遮住，好嫩，好光滑，好软如，这是我的触感，我都舍不得分开了，不过还是忍住内心冲动，运力将宁云推上马。不经意牵手过程中，双方都有触电感觉。你与朱宁云不经意间进行了第2次亲密接触，双方爱意荡漾，获得甜蜜积分60分，触发50倍暴击，获得甜蜜积分3000分。我心里美滋滋的。宁云，今日你母妃见我，印象还行吗？朱宁云在马上，我在马下牵着马绳，在演武场走着，我趁机与他闲谈。朱宁云还是第一次骑马，马下又有心上人为他牵马，我那健硕臂膀给他无限安心，马上宽阔视野让他心情无比愉悦。母妃对你的印象很不错呢，你今日与母妃说的那番话是真心的吗？他问。当然是真的。我举起右手发誓，我李潇今日所言若是有半分虚假，天打五雷轰，出门被马车撞死，喝水被噎死，不得好死。好了，朱宁云急忙打断，我知道你的心意了，以后不兴发这么毒的誓言了，只要我能做到誓言中的事情，又有何惧？那也不行。行，那我都听夫人的。我聊了句骚，朱宁云脸一红，还没成亲呢，不能这么称呼。他怕我又乱说话，连忙转移话题。对了，萧公子，过段时间我教你写字吧，我没有别的意思，只是母妃说你的字有些不好看。我叹气，家里穷，买不起纸笔，所以字难看了。你猜我怎么练字？朱宁云想了想，摇头。怎么练的？我猜不出来。我就拿根树杈在沙地上写，沙地陡峭，横不平，竖不直。你说能练好字吗？哈哈哈，你还挺有办法的呢。
其实你的字也不是那么难看，比高旭好了。嘿嘿，这叫没有条件创造条件。两人有说有笑，虽然聊没营养的东西，但似乎有说不完的话。远方朱高旭看着我和姐姐聊得如此开心，都忘了正事。二哥还干不干啊？朱高燧道：“你不提醒我，我都忘了，不忍心打断他们。”朱高煦想了想，不过还是按计划行事吧，应该没问题。他掂了掂手中石子，瞄好准头，运力将石子当暗器使，咻的一声，石子朝马匹急射而去。没错，这就是三人密谋。朱凌云不愿意出府，是因为心中有一道坎过不去，他害怕别人用异样眼光看他。他一直将自己锁在高墙深宅之中，但若是直接提出，怕绝不会同意。我索性打算制造小意外，直接让他迈出这一步，那就是让马儿受惊。我为了控制马儿骑上马，但马儿依旧不受控制跑出府。当然，这方法有些危险，所以刚才三人在其他地方偷偷试验了一下，演习3次都成功了，非常顺利。此时此刻，我正在牵着马跟宁云有说有笑，突然我耳朵一动，听到风中石子高速移动的声音。听到声音后，我就做好准备。突然，白马屁股挨了一石子，吃痛受惊，猛地啼叫开始狂奔。怎么回事？萧公子！朱凌云吓了一跳，没事，有我。畜生，给我停住！我一拉马绳，不过没有用力，不然凭借我的力量，真能将马拉停。于是我牵着马绳跟着马狂奔。宁云坐着别动，马儿受惊了。我一边跑一边道：我害怕。朱宁云吓得花容失色，闭上眼睛，别怕，有我。我声音洪亮说道，随后左脚用力一蹬猛，直接跳到马背上，坐在宁云身后，顺势用左手将他整个身子抱住。这畜生不听使唤了，停不下来。宁云，别怕，有我不会让你受一丝伤害的。我抱得更紧一些，两人完全贴在了一起。我气血阳刚，说话吐的热气都吹在朱宁云耳边。有你在，我不怕了。朱宁云闭着眼睛，不敢目视前方，任由对方抱住自己。他感觉有一个温暖而强壮的身体将他牢牢包裹住，紧绷的神经不由松弛许多。紧接着，他感觉一股暖流，是我说话的热气吹在他耳边，不知为何，整个身子跟触电一样酥麻，羞死了。朱宁云现在整个人都有些不知所措，第一次跟心上人贴如此之近，整个背部都感觉暖烘烘，可他既不敢动弹，又不敢抗拒。理智告诉他要矜持，可这种温暖感觉又让他不想分开。我又何尝不是如此呢？抱着自己喜欢的人，宛如女神般的郡主，现在就在我怀里，盈盈一握的腰肢被我手臂抱住，我能感觉到对方的温度，软糯触感。都说女人如水，当真如此啊！整个前身跟宁云贴在一起，那感觉太美妙了，以至于我不由有些燥热。李潇，理智下来！我强迫自己不胡思乱想，驾驭着马儿朝府外奔去。天啊，这也太浪漫了吧！姐夫是高手啊！朱高煦看到这一幕不由惊呆，他看向朱高燧，老三有空你也学学我这弹石子功夫。朱高燧不解，学这干啥？朱高煦道，下次我学你姐夫，教小妹妹骑马，你懂的。朱高燧暗中鄙视，对了二哥。朱高燧道，咱还追吗？朱高煦一拍脑袋，差点把这忘了，还愣着干嘛？追啊！说着他率先骑马，一边骑马一边大喊，老三不好了，大姐的马受惊了，快去拦！朱高燧高喊道好。很快，朱高煦和朱高燧二人就骑马冲在我前头，让一让，马儿受惊了，别不长眼挡着路。他们二人骑马在前面开道，出了燕王府，沿着朱雀大道就能直接来到城墙。街上巡逻士兵一看是二位王子，也纷纷平退百姓。就这样，我一路畅通无阻，直接奔驰到城墙下。北平城是边疆重镇，整座城市便是抵御外侵防御性建筑。上城墙不但有士兵普通楼梯，也有登城马道。所谓登城马道，是古代守城骑兵在上下城墙时专修的坡道，比楼梯更平滑，方便马上城墙。有朱高煦和朱高燧在暗中指挥安排，我自然直接骑着马登上登城马道，上了城墙。很快，我来到城墙之上，这里已有不少百姓在观赏风景。我找了一处人少风景又好的地方，一拉马绳将马拉停。朱凌云对你的好感加1，当前好感度83。你与朱凌云共乘一骑，策马奔腾，双方心情十分愉悦，获得甜蜜积分100分，触发50倍暴击，获得甜蜜积分5000分，当前积分29050分。总算把这畜生拉停了，我这才将抱着宁云的手放开，静静坐着。宁云，是我不好，让你受惊了，我轻声抱歉。没事，有你在，我不怕。有些受惊缘故，也有些不好意思的情绪。朱凌云依然闭着眼睛，睫毛微颤，花气袭人之皱暖，却生川树喜心情。真没想到，从此处向外看去，风景竟如此优美。我看着远方风景感慨，宁云，看那边风景多美。这里是。朱凌云颤颤睁开双眼，骑在马上视野更加开阔。他睁开眼帘，入眼一望无际的天空，碧蓝如洗，朵朵浮云成片飘渺朦胧，遮挡住了半边太阳，透着橙色光彩。大地与天空画出一条线，鸟在树林间穿梭飞翔。这里是府外，微风拂面，阳光暖人，再次感受到外面的世界，空气、天空、阳光、白云，所有的一切。一时间，他紧绷多年的神经骤然舒展开来，心弦产生了一种甜丝丝幸福的颤动。他看着这一切，如痴如醉，时间仿佛停住了，我们依偎在一起，静静感受风景。我没有打扰他，让他缓缓感受这一切。渐渐的，朱凌云眼眶发红，多少年没出过府的他，心头有些感伤。沙沙沙，城墙高处风大一些，这里有点冷，别着凉了。我担心宁云着凉，褪下外套贴心的披在他身上。谢谢你，谢谢你的心意。朱宁云不傻，来到城墙，他已经猜到这一切都是提前安排好的。
其实真是马儿精了，不用解释，我很欢喜你为我所做的这些。我脸皮一红，刚想狡辩，却感受到他突然靠在我怀前，我赶忙抱住他，将他拥入怀中。谢谢你走进了我的生活。朱凌云将自己埋入我怀里，泪珠缓缓滑落脸颊。我愿意一辈子住在你的心中。我给予坚定回答。太感人了，太美好了。远方，朱高煦将马停下，不由挥袖抹泪。3年了，姐姐终于走出了阴影，看到姐姐幸福的模样，他感觉比姐姐还开心。呜呜，朱高煦抹泪哭了起来。他年龄小，控制不住情绪，哪儿有泪不轻弹？你哭个屁！朱高煦怕丢面子，骂了一句：“二哥，你还说我？你自己眼睛都红了。”我这是风沙迷了眼。远方，我与朱凌云依旧依偎在一起，静静的，即便不言语，也感觉幸福的源泉在心头荡漾。这时我握住了朱凌云的手，而他没有抵抗，翩翩秉烛夜游，午夜星辰似奔走之友。我握着爱人的手，轻声哼唱前世一首很喜欢的歌曲，爱你每个结痂伤口酿成的陈年烈酒。又一句轻声哼唱传来，朱凌云偷偷瞧我一眼，我的眼眸里都是柔情，正对他微笑，两人目光接触，心有灵犀般，不约而同又看向了远方，可双手还是紧紧握着，依偎着，入喉尚算可口，怎么泪水还偶尔失手？邀你细看心中缺口，裂缝中留存温柔。朱凌云听着这轻快调子和淡淡伤感的歌词，静静体会这歌好特别，而接下来的歌词更让他灵魂颤动。此时已莺飞草长，爱的人正在路上，我知他风雨兼程，途经日暮不赏，穿越人海，只为与你相拥。此刻已皓月当空，爱的人手捧星光，我知他乘风破浪去了黑暗一趟，感同身受，给你救赎热望。朱凌云感受到对方的爱意，用这段歌词来诉说，爱的人正在路上，穿越人海，只为与你相拥。这个爱的人不正是他吗？而自己乘风破浪去了黑暗一趟，仿佛在诉说这些年的苦难，而给予救赎的是李潇。我再次重复副歌，声音增加了一丝力量。朱凌云静静听着这首美好的歌曲，呼吸仿佛都停滞住了。我声音变得温柔缓慢，知道你不能，还要你感受，让星光加了一点彩虹，让樱花偷偷吻你额头，让世间美好与你环环相扣。朱凌云感同身受，灵魂微微颤动。对方知道自己的所有一切，但依旧还要让自己感受这世间所有美好。歌曲进入了高潮部分，随后落幕，周边再次安静下来。朱凌云沉醉在这优美的歌词之中，淡淡的忧伤之意，却又是无比温暖。歌词里诉说着李潇的心意。这首歌是你为我写的吗？写给你的。这首歌真好听，它叫什么名字？愿世间美好与你环环相扣。话音落下，仿佛世间万物都消失不见，眼眸中只有对方的身影。我们深情看着对方，十指紧扣。朱凌云对你的好感加2，当前好感度85。朱凌云对你的好感加2，当前好感度87。你为心上人唱了一首歌曲，对方感到十分幸福，获得甜蜜积分100分，触发50倍暴击，获得甜蜜积分5000分。你与心爱的人十指相扣，眉目传情，你侬我侬，双方感到万分愉悦，获得甜蜜积分300分，触发50倍暴击，获得甜蜜积分15000分，当前积分49050分。此时城头能看到不少姑娘结伴而行，朱高煦已经看得有些眼花缭乱了。二哥，你东张西望找什么呢？朱高煦问。小声点你。朱高煦小声道。二哥在保护咱大姐，看有没有可疑人等，你别乱说话。朱高煦冷笑。二哥，你特么看姑娘呢？你真当我傻啊？朱高煦一阵无语，给了他一个眼神，小声点，我特么揍你！大姐的终身大事解决了，你二哥我还没着落呢，你去远处看着大姐和姐夫，我去就来。二哥，加油，给我找个嫂子。朱高煦鼓劲，朱高煦看到了一个极为漂亮的女子，目不转睛。那姑娘皮肤干净嫩滑，眉若清黛，樱瓣浅，唇不点而赤，一对酒窝若隐若现，可爱至极，正是他喜欢的类型。他正与一群女子结伴而行，朱高煦大步踏过去搭讪。在下朱高煦，敢问姑娘芳名，可否一同在这城墙之上结伴而行？几个女子正在谈笑，突然面前出现一高大身影，吓了一大跳，有病！其中一名女子暗骂一声，随后赶忙拉着旁边女子走开了。我没病。朱高煦看着女子们离去的背影，在心中垂头顿足，只恨没有姐夫讨女孩子欢心的手段。这时朱高煦默默出现安慰：二哥别灰心，回头让爹安排媒人给他们家下聘礼，哪个姑娘能抵抗燕王府身份尊贵的郡王呢？朱高煦没好气道：你懂个屁，强扭的瓜不甜。朱高燧道：可他解渴啊。朱高煦翻了个白眼，高煦这是吃了瘪啊。我感慨道：不远处的我和宁云自然看到了这一幕，能帮高煦吗？朱宁云握我的手有些发寒，心中紧张，倒也不全因为高煦，而是来了这么多女子的缘故。他毕竟是第一次外出，害怕人多。那群女子正沿着城墙走，要朝这边走来，我也没什么好办法，我有些头疼。搭讪一群女子中的一个，难度呈指数上涨，而且自己去搭讪那群女子，这不是让一旁的宁云吃醋吗？不过也许是命中注定，那群女子走在我马前，突然停了下来，纷纷看白马啊，好漂亮的马，真的很漂亮，全身纯净如白雪一般，没有一丝杂质，这匹马也太好看了吧！女子们惊讶地看着眼前白马，眼睛里都是小星星。原来不管时代如何变迁，女子喜欢车是一样的道理。这匹马不就如未来的小汽车一样吗？公子，可否让我们摸一摸你的这匹白马？其中一名长相较好的女子抬头发现马的主人后，轻声细语问。我温柔看向朱宁云，能不能摸？得问我的夫人才行。我不打算让老婆吃一点醋，一切得听老婆的。另外，也要鼓励她与外人说话，彻底走出心理阴影。听了这话，朱宁云脸红得发烫。那女子又看向朱宁云问：姐姐，我们能摸摸这匹马吗？其他女子们也纷纷投去渴求的目光。朱宁云紧张的说不出话来，额头渗出微微细汗。这么多年，
他极少与外人交谈，第一次迎接这么多目光。宁云，让不让他们摸？我挽着他的手轻声问。朱宁云这次总算鼓足勇气，你们随意，不要吓到他就行。谢谢姐姐，谢谢了，我们不会吓着他的。那群女子得到允许，纷纷感激。朱宁云暗暗点头，感觉与外人说话也没那么难嘛。自己带着斗笠白纱，他们也没有用异样眼光看自己，但那匹马就遭殃了。顿时间，照夜白狮子被一群女子的鲜嫩小手左右开弓，他原本有些抗拒，但最后舒服的打了个响铃。看到这一幕，我心说，怪不得后世的渣男都喜欢养一只狗，怕就是为了在街上吸引姑娘，趁机搭讪吧。他的毛发好顺呀，摸着好舒服。这马比我父亲那匹马好上不知多少，这马应当不便宜吧？怕是要100两银子吧？绝不止，我觉得怕是要1000两才行。女子们叽叽喳喳摸个不停，有说有笑。我乘机看向朱高煦那边，指了指马，又招了招手，示意让他快过来。机会难得，朱高煦立刻领会意图。跑了2步，牵着马走过来。我这匹马叫做踏雪乌骓，当年楚霸王就是骑着同样的马，有马中之冠之名。朱高煦找了个借口，在白马旁边停下，温和笑道：“可丝毫不比这匹白马差。”是他。姑娘们一抬头，便看到一匹黑马，又看到是刚才那个登徒子，花容失色，连连后退。各位不用担心，这是我的弟弟，心眼不坏的。朱宁云见弟弟把人吓走了，也想急着帮忙解释。哦，原来是这样啊。听到朱宁云的话，这些姑娘们舒了口气，主要是方才这位姐姐平易近人，又让他们摸马，因而生了好感。听到是这位姑娘的弟弟，也就放下了戒备。能摸摸吗？其中一个胖胖的姑娘鼓起勇气问。尽管摸。朱高煦哈哈一笑，虽然不是自己看上的那女子开口，不过也算契机。那群姑娘们又围着踏雪乌骓这看看那摸摸。踏雪乌骓享受了跟照夜白狮子一样的待遇，不同于照夜白狮子，这匹马全身乌黑发亮，宛如黑珍珠一般。不过在姑娘们眼中，白马始终比黑马好看。其中一个姑娘道：“你说你这匹黑马不差于这匹白马，可我觉得还是这白马更胜一筹。”其他姑娘也纷纷开口，我也这般觉得。你看这匹白马多俊俏，多好看呀！这白马似乎比黑马更壮一些呢。我猜这匹白马应当跑得更快一些呢。说着，这些姑娘的目光又落在白马身上。朱高煦着急道：“我这匹马名为踏雪乌骓，绝不差于这匹白马，好与不好，比一比不就知道了。”我笑了笑道：“高煦啊，我早就想与你分个高下。今日姑娘们有疑惑，不如就请他们做个见证，比一比谁的马跑得更快。”我抓住了这个时机，立马开口：“女子被强者所吸引，这不正是个给朱高煦表现的好机会吗？”说着，我又看向这群姑娘问：“恕在下冒昧，可否能为我们2人做个见证？”那穿着黄衣服的胖姑娘高兴极了，拍手道：“好呀，我也想看看这2匹好马究竟是哪匹更胜一筹呢？”人都有好奇心，特别是女人。其他女子们也微微点头表示赞同。这下朱高煦高兴坏了，姐夫可真是会来事，因为他看到自己看中的那姑娘虽然不说话，但也点了头，表现必须表现。多年来苦练的骑术终于派上用场了，那就比一比。朱高煦自信道：“如何比？”我一指远方，那边便是城墙转角，我们到了那一堵墙便折回，谁先回到这里便算赢。好，就这么比。朱高煦高兴道。接着2人将马拉到同一起跑线，朱高煦轻轻一跃跳上马，姿势极为帅气。这一动作果然引得这群女子刮目相看。姐姐，你说谁会赢啊？骑着黑马的主人似乎也很厉害，姐姐应当知道吧？这群女子走到了朱宁云身边，小声问。朱宁云有交到朋友的感觉，也没有方才那般拘束。他轻声道：“我也不知，他们这是第一次比。”哦，那可有好戏看了。女子们叽叽喳喳，随后看向了比赛，这边的动静也引来了不少围观群众。大家快来，有好戏看了！好像是2位少年要比试骑马，我赌这白马赢，这马似乎更强壮一些。这你就有所不知了，我就是马夫，那匹黑马皮光发亮，绝对有耐力。百姓们更喜欢热闹，更有甚者，拿起银两跟别人打起赌来。其中一个热心青年走了过来：“2位，我来喊开始吧。”“好，就你！”朱高煦豪迈一挥手，3、2、1，青年一挥手大喊：“开始！”说时迟，那时快，话音只一落下，众人只感觉一股劲风扬起，那2匹马如箭一般穿梭而出，大家这才了解到这2匹马的厉害，绝非凡物。驾！我使出了浑身解数，丝毫没有放水，因为我知道凭借初级骑术是赢不了朱高煦的，若是放水，反而容易被人看出，那就适得其反，赢下高手才更能衬托朱高煦的技术。驾！朱高煦露出笑意，他原本还担心姐夫放水，现在看来姐夫并没有如此，这样赢起来才痛快吗？不过朱高煦也有些纳闷，这姐夫才骑几天马就有这样的骑术，2匹马一黑一白，如银梭一般快如闪电，但还是分出了高下，起步几乎一样速度，但在中途黑马就已经开始缓缓超越白马，这其中有马的区别，更是有骑术的高低。不过外人看不出来，只能看出白马稍微弱一些。2人骑至墙头，朱高煦率先到达，他一拉缰绳，马匹减速，期间整个人竟然跳下了马，利用惯性调转方向，随后轻轻一跃，如蜻蜓点水，又回到了马上，朝着反方向前进，一套动作形如流水，一气呵成。而我稍慢一些才到，转头没有下马，姿势也没那么帅气。这骑术的高低，高下立判，这少年的骑术好生了得啊！这一招叫做蜻蜓点水，没有10几年的苦功是练不出来的，真是英雄出少年。一名马夫惊讶大喊。正所谓内行看门道，外行看热闹。这名马夫这么一嚷嚷，大家顿时都纷纷看向了朱高煦。霎时间，朱高煦的形象变得更加英俊起来。他好帅，方才真是小瞧他了，竟比那位英俊的公子更加厉害。看这一幕，那被朱高煦看中的那名叫韦江雪的女子，眼光中绽放出一丝仰慕之意来。